Hello，Hello，测试声音。Hello，Hello，测试声音。Hello，同学们好，可以听到吗？啊，听到同学帮忙打个一好吗？啊，能听到是吧？好嘞。哎呦，这个今天紧赶慢赶啊，终于赶到山东济南了啊。明天要在山东济南给同学们举办弟子班的实地培训聚会哈，然后呢，这个啊，刚刚吃过饭，还没吃完呢啊，他们几个还在吃啊，我赶紧赶过来给大家举办直播。那个之前不是大家来投票投出来的吗？想学这个选择良辰吉日这节课啊，所以呢，今天给大家讲讲这节课啊。今天讲两种择吉的方法，一个叫结婚择吉，还有一个叫公司店铺开业的择吉啊。今天主要是分享这个内容啊。有同学说有回声，国兴说有回声，现在有吗？好一点没有？还有没有回声了？啊，没有回声啊。好，刚才有个同学说有回声，可能刚开始的时候啊，那个有个回声啊，现在没有了啊，没有就好，好嘞，啊，选择良辰吉日啊，欢迎大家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参加今晚这场直播啊，选择良辰吉日呢，也是咱们学习周易必须要了解的一个这种知识点哈，那你看，自古以来呀，咱们这个民间，这个老百姓啊，就有这样的一个风俗，比如说动土啊、开张、结婚，包括孩子剖腹产啊、搬家、上任啊、出门等等，都讲究这个选择良辰吉日啊。那你看，咱这个家里边有的同学都见过有那种老黄历啊，那个老黄历上边就标注的有啊，今天做什么好，做什么不好，这些都是古人的一个总结的一些生活经验，一个智慧的结晶啊。那好的开始啊，是成功的一半啊。选择好的这个日子啊，这就是说咱们学习周易的也都知道，叫学习周易最终的目的啊，借天时、借地利、借人和啊。那你这个所谓的择吉，就是择良辰吉日，就属于叫天时。这个天时是非常重要的啊，它那个主要是效果会非常的明显。你看，咱学完周易之后，大家都知道，我们通过这个万年历啊来观察每一天的这个日流日的干支，其实上都可以预测出来你这一天会发生什么事情啊。我举个例子啊，那你看我丁火日元，这个月是己酉月。己酉月，那你天干的己为我的这个食神，你这个月天天都是吃吃喝喝这种事儿，因为这个月光实地培训面授班的聚会都搞了三场，这三场直播不是三场的实地培训面授班的聚会啊，那同学们远道而来的到河南来了，我得热情招待大家吧，天天都是一桌子这个大鱼大肉，你看我来山东来举办实地培训面授班聚会了，也是天天都是这个。今天是刚来，同学们安排了一桌子丰盛的晚宴欢迎我。那你明天是吧？开课，后天、大后天啊，这三天肯定少不了的吃吃喝喝这种事。食神月，人就会有这样的吃喝玩乐的好事发生啊。那你这个财月啊，这个酉金又是我的财，酉金是我的财。那你看这个月加入学员的同学们就特别多。啊，财运就会比其他的月份就会好一点，啊，那你流月的这个能量啊，也会影响到咱们，那每一天的能量也会影响到咱们。我之前给大家分享过，啊，那你看，咱们全国各地，包括全世界各地都开设的有中月堂，啊，给大家讲两个流日择吉的这个事儿啊，讲两个故事，一个是咱们澳大利亚中月堂是怎么成立的。咱们澳大利亚有个同学叫舒红啊，是我自己平台的一位学员，学得非常好，也非常的热心，非常的积极，愿意帮助付出啊，帮助其他同学。
她是中国人，嫁到了澳大利亚，她老公是国外的，啊，是个外国人。她老公一开始是不支持她学周易的，她结果呢，她就给她老公说了一件事，她说：“老公啊，你明天会有朋友来，你们一起去吃好吃的，你叫带上我一块儿呗。”她老公说：“不可能啊，我明天没有约任何的人，明天就是正常的工作啊。”结果第二天呢，突然来了一个客户来拜访她。啊，而且很重要的一个代理商，那你他肯定要带着这个代理商出去吃点好吃的，要热情招待。结果他就问他老婆：“老婆，你咋这么神呢？你咋知道我第二天会有朋友来，而且会一起吃好吃的呢？”那很简单的道理，第二天的流日啊，是她老公的日元的比时日。比时日，比是啥呀？比不就是朋友吗？哎，时是啥呀？时是不是就是食神呢？啊，食神就是吃好吃的嘛，一块玩嘛。啊，她就推算出来，她老公第二天会有这个啊朋友来访啊，会一起吃好吃的。结果真的应验了啊，她老公佩服的不得了啊。现在就这个她老公啊，本身是在澳大利亚经商的一个老板，把自己公司专门安排出来了一个办公室给咱们这位同学啊，舒红同学，舒红成立的澳大利亚的卓越堂啊。这个澳大利亚的同学呢，没事儿在一块儿，经常的到他那里去聚一聚，大家都是同修嘛，喜欢周易的爱好者，大家一块儿交流，共同进步，啊，有时候也邀请我一起远程视频跟大家聊聊天什么的。你看，这就叫流日的事情，也会影响到咱们的。其实呢，我还有一个徒弟，这个徒弟呢，现在跟我学了2年了吧，比你们来得早，因为我是今年阴历的3、4月份才跟灵机还有易普这边正式签署的合约，也就基本上在3月底，阳历的3月底，阴历的阳历的3月底4月份才开始给大家讲课。啊，我自己的讲课已经讲了3年时间了。我那边还有一个徒弟，他给那个他遇到了一个周易大师，那个周易大师呢收学生啊，叫奇门遁甲，一个人收38万。啊，他是在美国，他在美国啊。您可能听说过的一些市场上在讲课的老师，很多都是那个老师的徒弟，啊，他收的学费38万，那你想他一个人收了几千个学员了，啊，我的那个徒弟见着他了，见着他了，然后就这也是聚会给那聊天了，结果，啊，就问了一下那个大师，啊，你什么日元呢？那个大师，我举个例子啊，那个大师是这个戊土日元啊。结果我这个徒弟一看呢，第二天是个甲寅日，啊，哎呀，我这字儿写的真难看，哎呀，这用鼠标写字不好写哈，啊。第二天是个甲寅日啊，那个大师啊是个戊土日元，那甲寅对那个大师来讲，就是七杀日，上杀下杀，对吧？木克土嘛，同性相克为七杀。他给那个大师说，他说你明天呢，你要注意，你明天会有公检法执法单位找事儿。这个大师还挺纳闷儿，说我也不触犯法律，我哪来的公检法执法单位找事儿？不应该呀。结果第二天发生了什么事儿呢？这个大师啊，去给别人看祖坟啊，找龙脉，看风水宝地。他拿着罗盘在那儿找呢，结果去了一个人家龙脉的地方。这个龙脉是一个私家园林，就是这个龙脉呢风水宝地，人家有一个非常有实力的富豪已经把这块地给买下来了，然后建成了一个私家的园林，是不允许对外开放的。他们偷偷的去想勘测一下这个龙脉的一些这个实地的情况。他拿了个罗盘在那里这个实地勘测，结果人家私家园林的保安来了，说你们干嘛呢？你们怎么偷偷进来了？啊，我们这是私家地方，不让进，把他的罗盘给他收了，那也是七杀嘛。那保安也属于是公检法执法单位找事嘛。结果呢，他把他罗盘给收了。结果那个大师啊，佩服我徒弟佩服的不得了，说你咋这么厉害？你都会留日断事儿。说我搞了一辈子周易了，我都不知道怎么每天还能断出事儿来的。哎。你看，这是我的徒弟，你看出去给我非常的长脸哈。
这个他给我反馈的说，那个大师厉害得很啊，收一个徒弟38万，结果我给他断流日断得非常准啊，就是这个每一天呢，咱们发生什么事，实际上跟您的八字的能量啊也是有关系的。所以所谓的择吉啊，那你看，所谓的择吉其实就是要这个懂得一些这种能量的关系啊。那你看我今天。为啥来济南来的晚呢？我在路上，实际上我耽误了一小会儿。我上午的4:40，我的车就停到高速门口，我不走，就是在高速路口就不出发。我跟我同行的那两个同事说，我说避开，这剩半个小时了，咱避开这半个小时。为啥呢？咱学周易的，人家不懂，咱这个啊不多说。那你今年是个壬寅年，对不对？寅年，我属猴的，我80年生人，我属猴的，寅跟申是不是冲？上午的这个9到11点，是不是4:40？寅巳申是三刑啊，寅巳申是三刑啊，所以今天。本来可以早一点到济南的，为啥晚过来了一会儿呢？因为就在高速路口停了半个小时，没有上高速啊。我跟同行的两个人说，我说咱不差这半个小时了，咱避开，咱避开这半个小时再上高速啊。那可能是我有点太谨慎了啊。那你学周易的，那你。别人不懂，咱懂这个呀。寅年我又是属猴的身，就怕见巳，在40上高速，它产生车祸的几率就大很多，是不是？那你咱宁愿浪费半个小时的时间，咱也不能去这个在这种不合适的时辰去上高速，防止出现车祸，是不是？这就是学周易和没学周易的区别嘛，我们。懂得一点，懂得一点，所以我们尽量的避开，啊，尽量的避开这样不好的事情。那你所谓的选择良辰吉日呢，也是这样的一个道理，也是有一套这样的一个叫哲学体系吧，啊，在这样的哲学体系，咱们懂周易的情况下去择一个好的日子，啊，在这个日子去举办，比如说公司开业，比如说这个结婚。啊，就会顺顺利利、平平安安，啊，有一个好的开始啊，是成功的一半。如果您说您公司开业这一天就出现了一些不顺利，比如说出现了公检法执法单位来找事儿，是不是？您多煤气啊，多晦气啊，是不是？或者是您结婚的这一天有人打架，啊，有人这个产生一些矛盾，啊，那你结婚这种喜事儿，发生了这样不好的事情，是不是？那你总是很晦气的，不太好的，是不是？咱们要有个好的开始，公司开业要热热闹闹的啊，这个结婚的时候要大家都开开心心的，顺顺利利的，是不是？后边就顺顺利利了。如果一开始不顺呢？啊，如果一开始不顺，后边可能就怎么说呢？影响到后边的结果了啊，因为结婚的时候产生了一些矛盾。后边两个人一吵架，就提起这事儿啊，两个人都特别的气啊，特别的恼火啊，影响婚姻感情啊。所以这个，咱还是学习一点这方面的知识啊，对您会有一些帮助。包括以后大家这个，做周易这个工作，也难免的会有人来找您啊，让您去帮忙选个日子开业，或者选个日子，结婚啊，那您学一学，对您只有好处没有坏处啊。其实择吉包含的有很多种啊，有公司开业择吉，有这个结婚择吉，这是今天主要讲的内容。那其实咱之前还给大家分享了剖腹产择吉，就是在生孩子的时候选一个良辰吉日，对于孩子未来的命运，等于咱们挑一个这个五行齐全的是吧？没有形成破坏的孩子，就是以后性格会全面一些，灾祸会少一些。是吧？您另外再加上带一些格局，或者是
你想他发财，多带一些财星；想让他当官，多带一些官星，改良宝宝的下一代的基因啊。这个也是啊，咱们要学习的一个知识点哈。啊，课程马上就开始啊，其实要讲的东西很简单。为啥呢？因为之前有了网络班的这个基础啊，大家只要背了行冲、迫害、合化这些知识，这节课听起来毫无压力啊。就是要注意的地方，我给您讲讲就行哈。课程开始之前，说说最近发生的事儿哈。是不是在前几天哈，神鞭日啊，是这个19号吧？好像是，我去放生了。哎，不是19号，好像是阴历的21、16号，阳历的16号，我去放生了哈。然后因为这两天在山东举办实地培训面授班的聚会，25号也是一个神鞭日。25号的时候，我正在山东开课。所以25号我没办法，没有这个条件去放生，所以前段时间有同学委托我一起放生的同学，我在9月16日啊，9月16日已经帮大家放生了，而且都念了回向文给大家啊，大家可以找客服要那个回向文，应该大家都收到功德了，您可以问问寻龙尺，您一问就知道了，功德应该收到了啊。9月25号这个日子更好，这个是，释迦牟尼佛他的一个神鞭日，会乘以9亿倍的增加。但是25号我没有时间，我在山东济南，没有时间，没有这个条件去放生。你知道这个放生，我要给渔场去提前，10天左右就得去订这个鱼啊，人家得这个把这个鱼送过来啊，我这。举办仪式，光这些鱼啊，好几个帮忙，这个 好几个帮忙放生的都受伤了。平时也不怎么运动，不怎么干活，这个肌腱，这个叫肌肉，那个这个叫什么腱呢？就是叫肌腱吧，拉伤了。这都上一次都拉伤了，半个多月了还没好。啊，所以这个要有一定的环境，有提前准备才行。25号没办法帮大家放生啊，给大家说一声，实在抱歉哈。对，25号还有一个神鞭日啊，大家有条件的话可以去放生哈。然后还有一个好玩的事儿，你看我之前我给大家分享过九字真言，有三个作用是吧？第一可以，经常念可以心想事成啊，可以让您这个想啥来啥。第二个作用呢，可以让您内心平静如水，压制心魔啊，五脏之气运转的顺畅。然后第三个作用可以召唤神仙。我给大家讲那个故事，我有一个徒弟在韩国，他女儿念咒，召唤了一个拿大葱的监考老师来了，后来把关公关二爷召唤来了。那是当时那个聊天记录，我手机坏了呀，聊天记录没保存下来。你看，咱有个同学啊。就反馈了，他说他家里发生了很神奇的事情，他每天都有念九字真言的习惯，他3岁的儿子也学会了，也跟着念，啊，然后呢，他说他那天念呢，看在昨天晚上看到了一个怪物，啊，他说他指着额头中间说这里有一只眼睛，说那个怪物3只眼睛，啊，他又说。他晚上看到的怪物，他问他怪物穿什么衣服，他说穿的齐天大圣的披风，啊，然后这个同学他说很像雷祖，因为他家里边在雷斋月哈、啊、都持戒，他曾经可能供奉过雷祖，对雷祖有一定的了解，他就找出了雷祖的画像给他儿子看，他儿子说就是这个，3岁多的小朋友啊，也没有见过雷祖等。物品啊，结果呢，他孩子就没事跟着念这个九字真言，把雷祖给召唤回来了。就是这位啊，长了3只眼的一位神仙啊，叫九天应元雷声普化天尊，是道教的一位神仙啊，雷祖九天应元雷声普化天尊啊。这位神仙是长了3只眼睛的，他儿子说，念这个功法，念这个九字真言呢，就把那个召唤出来的一个神仙，他3岁的孩子，他这个还能够
天眼开着，还能看到咱普通人看不到的这种另外一个维度空间的这种神灵啊。咱们成年人这个功能已经关闭了。而且这个同学跟我说，他说报这个学员学习来学的时候，都是他儿子让他去报的。啊，他在听咱们这个学员在听我的课啊，他的孩子说，你快去找他吧，去找他像你小时候学习一样跟他学习吧。啊，他的儿子，你想3岁的一个小孩子能说出这样的话，看到妈妈在看我的课程啊，跟他妈妈说你去找他学习吧，啊，像你小时候一样去学习吧。然后他听了他儿子的话，才报了咱们的班儿啊，来学习的。啊，他给他儿子看了这个画像，啊，他才知道召唤他儿子念这个九字真言呢，召唤出来了雷祖九天应元雷声普化天尊，召唤出来了这个神仙，所以特别的神奇哈，啊。这个就属于是这个比较灵异的事件。啊，他的孩子啊，召唤出来了神仙。反正九字真言您经常念，对您只有好处没有坏处的啊。我给大家分享的，这都是每一个修道的人都是会念的啊，因为我们相信这句话可以带来能量，相信就会产生能量啊。那你就有很多神奇的事情在你身边发生啊。上一周不是给大家分享有同学。念了这个咒去抽奖，结果抽了个小汽车嘛，就是让您这个心想事成的哈，啊，挺好玩一事儿，给大家分享分享哈。然后正式今天的开始今天的课程啊，结婚择吉，结婚的择吉呢有很多的方法，有的同学可能，大概也了解过，比如说有这个12见星啊，建除满瓶定值啊，破危成熟开辟，把12个月。啊，变成12见星啊，那你，正月见寅啊，2月见卯啊，它会有一些这种择吉的方法啊，包括择吉时也有方法啊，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啊，按照这几个字儿，凡是带走之旁的都是吉的啊，道远通达，遥还带走之旁的都是吉的。啊，不带走之旁的是凶的，啊，您上网上搜索关于择吉这个课题，大五花八门啊，至少得有几十种，什么绝烟火日、四绝日、四离日、大小哭日、八专日、四别日、四耗日、四废日，啊，四忌日、四穷日，还有三娘煞，全说三娘也是个神仙，那个月老牵红绳给别人都牵了，就是不给三娘。牵红绳，所以这个三娘啊就非常的生气，她就专门给月老搞破坏，就是月老就是这个牵红线那个神仙，专门给人家牵红绳的啊，牵姻缘的。这个三娘是专门破坏人家姻缘的啊，她就嫉妒啊，因为月老不给她牵红线，她就生气了，她生气了，她就。专门破坏人家的姻缘啊，专门跟月老对着干啊，还有年破、日破、月破啊，各种忌讳，大大小小的这种，这个要顾忌的多了去了。哎，有的同学说都搞晕了，到底应该怎么选呢？不用那么麻烦，我觉得学周易不是为了把自己学晕掉啊，我们没必要搞那么麻烦，我们就搞个简单一点的啊，大家都能听得懂的啊。大家都能听得懂的，都能学得会的啊，而且都去用，都很灵的，找个这样的方法教给大家就行了啊。那你不同地方有不同的民俗文化啊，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这种啊方法啊啊，对，3614说避开父母的生日，是的，那你肯定不能避开，不能在父母的生日那个时候去结婚啊，这都是基本常识了啊。那咱们给大家说说啊，咱们择吉的要注意的地方啊。结婚择吉啊，首先讲第一个叫结婚择吉啊，一会儿讲公司开业择吉。结婚择宜主要是以女方的八字为基准，为啥呢？你看啊，结婚呢，新娘是主角，为啥呢？你娶老婆呢，都是男方去女方家里把老婆娶回来，
那你如果这个女方出现了问题，你的结婚这一天就不顺利。这一天是人家女方，那你说的人家养闺女养了几十年了，人家嫁闺女，你得确保女方这边都顺顺利利的。男方无所谓的事儿，男方就是啊，女把新娘啊，把老婆举办个仪式是吧？开车给她接回家里边就行了。所以呢？结婚择吉这一天，所有的啊，这个所谓的择吉是以女方的八字为基准的，不看新郎的八字。哎，这一天女生最大，这一天新娘最大，女生决定了这次婚礼的顺不顺利。如果女生的八字这一天逢到了刑冲迫害呀，遇到了一些不好的这个不合天时这种时候，那个女的哈、啊、叫新娘，她心情不好，在结婚这一天，比如说发脾气，比如说这一天啊，这个搞一些这种很尴尬的这个事情，是吧？可能就会影响到婚礼的正常举办啊。所以以后你看，女孩子嫁给你了，又要给你洗衣服，又要给你做饭，又要给你生孩子，还得照顾你的父母。所以男孩子、男生这一天就得受点委屈，干嘛呢？这一天结婚这一天，一切都是新娘为最大，啊，新娘这一天是人家真正是个公主，啊，所以要这一天把新娘给哄开心了，一切都顺利。新娘不开心，这一天你就不会太顺利的啊。结婚择吉是以女方的八字为基准，啊，那有哪些顾忌呢？有一个天赦日，这一天是最好的日子，能选到这一天当然是最好。但是呢，不一定能选得到啊，因为天赦日平均3个月才会有一天，很难遇到的。啊，什么叫天赦日啊？就是立春之后的戊寅日，立夏之后的甲午日，啊，立秋之后的戊申日和立冬之后的甲子日。等于是春天的戊寅啊，夏天的甲午，秋天的戊申，冬天的甲子，这3个啊日子就是叫做天赦日啊，这是一个神煞。天赦日是干嘛用的呢？天赦日是指老天爷啊赦免众生的所有的罪过，这个是个吉日，它最利于消灾化煞、祈福祈寿，包括如果啊。举例子，您剖腹产择吉的时候，也可以考虑这个日子，在这一天出生的宝宝啊，一生不会有牢狱之灾，不会有什么这种大的灾祸。天赦日它的用法有很多，它过去的那个叫啥呀？皇帝啊，过去的皇帝也会这个效仿老天爷，他经常的搞这个叫大赦天下。啊，大赦天下，所有犯过错的人可以减刑啊。你比如说他坐牢了，好，皇帝这天大赦天下，所有坐牢的人全部放掉，给他们一次机会，让他们重新做人。啊，他就是效仿老天爷啊，就是赦免天下，也是为了安抚百姓，安抚民心。当然，那也要分罪行啊，那有的是杀人犯是吧？抢劫犯、强奸犯那种很严重的罪行，可能适当的稍微减免一些，比较轻的，小偷小摸的。没啥太大的问题的啊，就是大赦天下就会把老百姓都给放，犯罪的人给放，啊，那你天赦日，比如说当您的这个八字啊遇到天赦日的时候，您也会，就是有人，比如说坐牢的，您的家里亲人有人坐牢的，在天赦日也是他坐牢的，啊，减刑的日子，减刑的时候，好时候，您比如说他坐牢了，一坐坐了10年的牢，哎，结果这一年天赦年。天赦日、天赦月、天赦日，哎，这一天刚好他就能够减刑，对他来讲也是赦免他的罪的。那你啊，有同学说我挡字儿了啊，挡字儿了，正好关的摄像头啊，点根华子啊，天赦日是最好的一个神煞之一。这个天赦就是赦免你所有的罪，它可以用于搬家，
用于公司开业，用于结婚，用于剖腹产择吉，反正你就是择吉，你就选天赦日就对了。天赦日是非常好的一个日子呀，您就这么记得哈。啊，那你之前俩人啊，比如说那谁无过错呀？啊，谁都会有点错是吧？犯过错，犯过错之后呢，您选择天赦日结婚，俩人就甜蜜啊，以后就在一块儿就会比较幸福啊。赦免你所有的罪，天赦日啊，您就记得，一年会有那么几次。我打开万年历，咱查查接下来的日子还有哪些天赦日啊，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啊，我给大家打开一个万年历哈。啊，我们可以看一看，目前呢，我们是属于秋天，啊，按照刚才那个口诀，秋天是这个戊申日，啊，戊申日为天赦日，我记得上个月好像有个戊申，你看，哎，不是，这是下个月了，等于是2022年。你看，庚戌月的戊申日，10月22号有个好日子，就叫戊申日。这一天啊，就是叫神天赦日啊。其实呢，你往前推。戊申月的时候，60天会有一个循环嘛？戊申月的时候也有一个这个戊申月的时候的一个戊申日啊，我给你找找啊，戊子，戊戌啊，你看，在8月23号的时候也有一个戊申日。8月23号也已经进入了这个秋天了啊，也已经它是戊申月的戊申日啊，只要立秋之后的戊申日都是属于叫天赦日啊。在8月23号有一天啊，那你接下来就是10月的22号，还有一个戊申日，在这一天如果是结婚。是非常吉利的啊，这个叫天赦日，是一个神煞系统啊。那立冬之后呢？我们看看立冬之后啊，立冬之后是甲子日，也就是进入了阳历的11月啊，10月7号这一天立冬，哎，这一天刚好就是甲子日，11月的7号这一天，你看甲子日。11月7号甲子日也是属于叫天赦日，软件这上面是不显示的，咱们这个是要自己去查的啊。那11月7号往后再推60天，那还有一次啊，那就是2023年的1月了。2023年的1月，我们来找找啊。甲子日，看到没有？1月6号，2023年的1月6号，这一天也是甲子日。这个时候属于癸丑月啊，啊，虽然阳历已经到2023年了，但是咱阴历还没到2023年，壬寅年癸丑月甲子日，所以是在未来呀，还有今年还有3个日子是天赦日，是可以作为我们的一个选择的。这个字怎么一直在闪呢？啊，就是给您说说有这么个日子啊，叫做天赦日。那你立秋之后的是戊申，立冬之后是甲子啊，春天来了之后是戊寅，夏天来了之后是甲午啊，这几天是叫做天赦日。天赦日来选择，结婚啊，是一个非常好的日子，是可以作为一个选择的啊。
对，一时禅意说，如果日柱带了天赦，那这个八字就是说一生的很少，不会，基本上不会犯牢狱之灾的。所以这个天赦日在各方面都可以用，搬家则吉，公司开业则吉，结婚则吉，生宝宝则吉，都可以用。这一天是非常好的一个日子，非常好的一个生肖。啊，一时禅意说日柱带就带的有天赦啊，那恭喜您啊，您这个天赦是很好的一个日柱啊，正好您是在那个月的那个日子出生的。啊，那您看看您的月份，肯定离不开刚才这四个啊。您的日柱肯定离不开这四个，肯定是这四个其中一个。啊，丙子月那就是冬天的甲子日啊。那您是丙子月生人，那您肯定是甲子日柱啊，立冬嘛，子月都属于冬天了嘛。您又逢甲子日，所以您那个丙子月的甲子日。所以您就是属于叫天赦日，哎，天赦日是非常好的一个日子，一生没有什么牢狱之灾这样。但是天赦日是作为其中一个备选，不是说非得天赦日。为啥呢？因为天赦日它不一定正好在周末呀，咱们还得尽量的选择是节假日或者周末来举办婚礼，因为结婚这个事儿是终身大事，是吧？一辈子结这一次婚。尽量选择这种周末或者是节假日的时候，会有更多的亲朋好友前来庆祝，来的人越多，大家越高兴，是吧？越热闹。您要是选个，比如说工作日，也会有亲朋好友来的，但是可能有些人，比如说他要工作，要上班，啊，抽不出时间来，可能没办法亲自到现场来替你们庆祝。那你相对比来讲，那你就没有选在周末的或者是节假日时候来的人多。天赦日，刚才咱选了，今年还有三个天赦日，但是都不是周末。啊，它都不是周末。刚才算了，刚才找那三个，所以天赦日作为一个备选，不一定非得选天赦日，大家知道有这么一日子就行了哈。另外还要有注意的啥呢？避开新娘夫妻宫受到刑冲迫害的日子。刚才已经说过了啊。结婚择吉是以新娘的八字为准的，这一年这一天呢，新娘最大，因为新娘这一天被你娶回家之后，以后就没啥好日子过了，天天还得给你做饭，给你洗衣服，还得陪你睡觉，还得给你生孩子，还得帮你照顾父母，还得受你的气，所以你这一天让人家开心一点吧，啊，别让人家这一天还日子不好过啊，以后跟着你都没啥好日子过。让人家这一天最起码还有一天好日子过了，所以避开新娘夫妻宫受到刑冲迫害的日子。啥是刑冲迫害呀？刑冲迫害就代表了人际关系的不和睦，代表了这个两个人夫妻两人产生矛盾。正好这一天是夫妻宫刑冲迫害的，他这一天就看新郎官不顺眼，光想找他的事儿。在这种亲朋好友都来庆祝的时候，是吧？新娘突然这个跟新郎吵架，吵起来了。蒋新贤啊问，是领证的日子还是办婚礼的日子？他是这个样子的啊。过去古代并没有说这个民政局这个一说，也没有领结婚证这一说。过去结婚是咋弄啊？就是两个人这个举办仪式是吧？两个人这个宴请亲朋好友啊，洞房花烛之后。就算是结婚了，过去也没有要去领结婚证，要注册这个民政局注册这一说，所以领证的日子不是很重要，领证的日子基本上选个好记的日子就行了，啊，领证的日子选个好记的日子啊，回头的时候，大家这个夫妻两个人结完婚了啊。这个搞结婚纪念日啊，搞庆祝的时候，一般都是庆祝的是领证的日子，搞个好记的日子啊，比如说搞个8月15去领证，搞个10月1号去领证，是吧？搞个元旦节去领证，好记。为啥呢？你知道你男同志，我一说你要忘了结婚纪念日，那你不是后边你就是等着挨骂了吗？
是不是？你记个选个好记的日子，那个就不用挑了，不用选了。您去民政局看看，每逢到这种节日的时候啊，那结婚领证的人比平时要多得多。为啥呢？就是想选个好记的日子，这天去领证。而咱们这里说的结婚择吉，是指的举办婚宴的日子，因为古代就没有领结婚证这一说。所以这里讲的结婚择吉是举办结婚仪式啊，那个日子，在那一天要顺顺利利啊。金白银说，节假日民政局不放假，节假日结婚的人更多，比平时要更多，民政局是不放假的啊。那要这里指的结婚择吉啊，是指举办那个婚礼仪式啊，宴请亲朋好友的日子啊，避开新娘夫妻宫受到刑冲迫害的日子，因为新娘的夫妻宫受到刑冲迫害，这一天就会跟老公发生矛盾，她这一天她就看自己的老公不顺眼，那光想找事儿。那你说在这个关键的时刻，是不是新娘如果搞得一些不愉快的事情发生，那你肯定就不顺利啊，所以要避开啊新娘受到刑冲迫害的日子，另外避开新娘的伤官日。啥是伤官呢？伤官就是光想骂老公的日子。比如说平时没人的时候，俩人给一块生气闹矛盾，伤官日是就是新娘发脾气的时候，跟老公产生冲突的时候。那您结婚这一天是不是尽量的避开伤官日啊？不要新娘这一天，我还是给你反复的交代，新娘这一天是最大。一切都以新娘为主，只要新娘这边顺顺利利，婚礼就会顺顺利利。如果新娘出了问题，这个婚礼就办不下去了。啊，所以您记得啊，以新娘为主，避开新娘的伤官日，然后尽量选择新娘夫妻宫有合化的日子。夫妻宫的合化代表了啥意思啊？代表了夫妻宫的合化代表了俩人，那就是这个没有争吵嘛，有。刑冲迫害，夫妻宫刑冲迫害就是俩人类有冲突，夫妻宫没有刑冲迫害，是吧？有合化代表的这一天，他的这个啊，跟老公就会关系比较和睦，比较甜蜜，比较吸引啊。有个同学说了，天赦日遇上刑冲迫害怎么办？我只是推荐一下天赦日，不一定非得选天赦日呢，因为刚才咱们选的天赦日三个，今年还有三个日子都没有。在节假日或者周末呀，那个作为一个备选哈，您不一定选天赦日，啊，不一定选天赦日，天赦日作为一个备选哈，尽量选新娘夫妻宫合化的日子。如果没有这个，刚好咱们选的这个日子里边没有夫妻宫合化的日子，那尽量选择新娘八字全局合化出喜用的日子。那身弱合出来印消比劫，身强合出来财官食，合出来的是个喜用。啥叫合化呀？合化就代表了人际关系的和睦，代表了一团和气，代表了和和美美、甜甜蜜蜜。再一个合化了，会代表了会有很多的亲朋好友前来庆祝。啊，那你说刑冲迫害的日子为啥不要选呢？那你结婚呢？有人来这儿参加了，你的亲朋好友来参加婚宴了。结果有人喝完酒了，在这闹事儿，发酒疯，你说是不是也很尴尬？是不是有合化的日子，代表了亲朋好友都会来的比较多，前来庆祝，是吧？在这样的一个重大的日子里边，来的人越多，越热闹，是吧？越好啊！那有合化，代表大家一团和气，和和睦睦，都来这个。来参加啊，这个婚宴。啊，也会比较顺利，大概这样的一个意思啊。尽量选夫妻宫合化，实在是这个周末没有夫妻宫合化的，选出个八字，新娘的八字全局合出的是喜用的日子啊。当然，一定要选在节假日或者周末。有的人不信邪，说我不选节假日，我也不选周末，我就选个礼拜三，礼拜三都上班呢。您说您结婚呢，多开心的事啊，结果没人来庆祝。搞得孤孤单单的，就你新郎和新娘站在门口，也没有亲朋好友来庆祝，那多尴尬呀！
你不能光考虑自己爽的呀，你还得考虑是不是来参加你婚宴的亲朋好友呢，是吧？节假日或者周末的时候，他们有时间，那么来的人就会比较多啊。一辈子结这一次婚，是不是肯定是越热闹越好，是吧？大家来的人越多越好啊，尽量选择节假日或者周末啊，这一条是最重要的啊。然后避开月破，啥叫月破呀？这个月是酉，那就避开卯日。现在咱们都是在阴历的7月，阴历的8月是酉月，那这个月就避开酉。下个月结婚是戌月，戌月避开辰日。啊，酉月避开卯日，戌月避开辰日，亥月避开巳日，子月避开午日。这一天叫天上的星星在冲。那你流月和流日的星星在冲啊，那会代表啥呀？那代表了您在结婚的过程当中会遇到一些不顺利啊。我举个例子啊，天上的星星代表大环境，啥叫大环境啊？它不是冲到了你的八字，它是天上的星星在互相冲，在互相打架。大环境对您不利，啥叫大环境不利啊？你看这两年这大环境多不好啊。那你那个教育培训行业莫名其妙的国家出个政策不让做了，那多少人失业？这疫情的原因，你看这疫情，这动不动封城了。现在据我所知，全国各地啊，还有很多城市在封城。贵阳现在挺严重的，新疆挺严重的，还有一些其他的城市，比如说威海吧，山东威海好像也有。山东威海啊，现在也有疫情，因为有同学来找我想要那个鼻炎药，寄了15天了，他说是不是咋还没收到？我说我真的寄出去了，我一查订单，人家给退回了，说威海还是高风险地区呢。好，现在还有好几个城市是，他时不时的爆发一下，时不时的爆发一下，你说这就搞得这个，是不是使你的这个大环境不好，使你结婚就延误了。这谁呀？这么执着，讲课来搁这打啥电话来？啊，江西很多城市也封城了哈。啊，威海没封城，隔离了400人。那也就是这意思。反正你像这种突然发生的情况，比如说您结婚的这一天是个月破啊，月破，那您。这个一般结婚都会派车队到新娘家里边把新娘给迎。您路上比如说出车祸，撞到人了，你说多不吉利啊！结婚的好日子，大喜的日子，出车祸了，这就是月令和日这天的流日有行冲破坏，也尽量避开啊。月破，那就是这个月是酉月，就避开卯日。戌月避开辰日啊，您知道六冲嘛？地支的六冲啊，亥月避开巳日，子月避开午日，那个丑月避开未日啊。然后还有一些，比如说有一些地方的民俗，这属于民俗啊。新娘夫妻宫有刑冲破害的属相，尽量不要参加仪式，不是不让他们参加婚宴。就是一般，我不知道你们那儿风俗是咋样哈。我们这儿一般都是凌晨天都没亮了，就开始车队就出发了，到新娘的家里边，把新娘接到新房这里啊，然后司仪举办各种活动啊，各种这种庆祝。然后呢，跟夫妻宫、跟新娘的夫妻宫有刑冲破害的属相啊，尽量的避开，不要参加这个仪式啊，以免发生一些不顺利的事啊。有的地方说你参加只管参加吧。司仪会说什么什么属相的，什么什么属相的，拉一块红布，站在红布后边，也可以参加。啊，站在红布后边要避一避啊，就这几个避一避。那有的地方还有那个讲究安床的啊，床头摆在哪儿啊，摆在什么方向啊，要怎么注意都有说法。那你各个地方有各个地方的这种民俗哈，啊，有下车的方向，安床的方向。啊，我课程里都没给你们讲。
没给你们讲，因为这个属于地方上的民俗，不是说所有地方都讲究这个啊。下车的方向，那个新房的那个床的床头的朝向干啥的？有的地方也有说法啊。那有的地方不忌讳这些啊，所以咱讲了一个是个通用的择吉的方案。那你说讲了这么多条，到底哪个最重要？我给您说个最重要的是啥？这一条最重要。这一条最重要，还有这一条最重要。您说的其他的，如果咱说了，把复杂东西简单化，把简单的东西再精简化，就这三条您记住就行，就这三条就 OK 了，其他的就不去管它也没事啊。避开行政迫害，您说重不重要？是吧？选择节假日或者周末，您说重不重要？节假日和周末来的人会比较多嘛，会比较热闹嘛，越热闹越好啊。选择新娘八字全局合化出喜用的日子，这天会来的人比较多。啊，您要是说这八条哪个最重要？这三条您把它核心的原则啊，把它给照顾到位就行了啊，其他的可以忽略不计。啊，小玉玉说我们这儿有这个讲究，讲讲吧。啊。那个雷强富说：“岁破不用记嘛，照您说的都没法过了啊！岁破、年破、月破，那您现在，比如说您大运不能跟大运冲啊，流年不能跟流年冲，流月不能跟流月冲，那您这结婚还有日子挑没有了？您跟我说说，还有几天能用的日子了啊？避开月破都是可有可无。”不避也没事儿啊，当然避开最好，害怕大环境不利。为啥要避开月破呢？有岁破，有年破，有月破。啊，那你为啥首选月破呢？因为月破这个月的月令是大哥。咱学八字您还不知道吗？这八个字里边月令的能量是最大的呀。月令一个字都顶40分呢，顶别的字都顶将近4倍的能量了。咱现在这个月就是有月，有最大。那酉最大，你看这个月己酉是个极强之酉，天干之土是生这个酉金的。这个月犯鼻炎的一大堆，咳嗽、感冒、扁桃体炎、喉咙疼，反正这扁就是这个叫啥咽喉炎的一大堆。您自己说有没有这事儿吧？咱同学们，你们反馈反馈，有没有犯鼻炎的？有没有咳嗽的？啊，支气管炎的、扁桃体炎的？这个月的酉金能量极强，他就犯这些病。你看，有同学说鼻子流血了，还有同学说我这个月牙疼，牙疼是酉，酉就是牙。嗯，其实水杯说咽炎啊，刘子英说鼻炎啊，这边岳阳说难怪我咳嗽啊，明祥说有，南宫汉武说我有啊啊，冯贵。言说：“我口舌生疮啊，指尖墨绿说：我这个月孩子咳嗽啊。9365说呼吸道不舒服啊。金白银说：我一天打50个喷嚏。心灵之旅说：我嗓子疼。手机尾号0937，我儿子咳嗽，鼻子不通气儿啊。米兰说我鼻炎犯了，婺源说我正在犯鼻炎啊。小玉玉说我全家人都感冒了。”啊，心旷神怡说鼻炎，手机尾号2324鼻炎。啊，高高说嘴角溃疡，诚实的男孩口舌生疮。3955说咳嗽不止。你看，这个月不就是金太旺吗？这个月的月令就是金呢，它月令，所以避开月破就行了。啊，您要是避开年破，避开岁破，再避开月破，您还有啥能选的日子？没能选的日子，主要避开月破。月的能量最大啊！雷声雨声说扁桃体炎，风鸣说儿子流鼻血，先生咽喉痛。您没看吗？我上个月抽奖的时候，我都开始抽，我抽的是个啥？我抽当时给你们猜的那个是啥？秋梨膏。我上个月都开始买秋梨膏喝。那秋天金旺，你就得润肺呀、啊。就得润肺，秋梨膏就是
去肺火的，所以有同学说的这个咽喉肿痛啊，流鼻血啊，鼻炎的、咽炎的，买点梨子，煮点水喝，煮点梨，糖梨水，就是有专门那种红色的梨嘛，那个梨吃起来不好吃，专门煮水喝的，或者去买那个糖梨膏，啊，超市都有的卖，它也不属于药，糖梨膏润肺的啊，秋梨膏，对，秋梨膏，就是秋梨膏，对。煮点水喝，啊，润润肺，去去肺火，所以选月破就行。啊，那个谁说，如果金为喜用就没事，那不一定，也看您金的数量。你金太旺的人，比如说您已经有三四个金了，这个月的金又来了，又这么旺，您该不舒服，还是会不舒服。就算为喜用，它太多了也会为病的。有没有哪个同学自己家的孩子、亲人要结婚的，提个八字上来，我给您选个日子，您看看，按照咱们的这个流程，是吧？给大家选一个，您看看我选的这个注意事项啊，是怎么选的？啊，宝泰说年破是怎么算出来的？年破今年是个寅年，就是不要选申日结婚。怕寅申冲，它这个叫年破，就是跟年冲，就是。啊，有的同学提供一个上来，来，要新娘的啊，要新娘的，要女方的，要新娘的八字啊。这一天新娘最大。新娘只要顺利，一切都顺利。如果新娘这边出问题了，新娘心情不好，光想发脾气，光想找事儿。啊，福生说：“我女儿年底打算结婚，您赶紧发呀！谁发谁先发上来，我给谁看呢？” 啊，古道长亭第一个发出来的啊，我就先给古道长亭看了哈，因为人家第一个发的啊，人比较多，咱就是给大家举点案例，给大家看看。您啊，不用着急啊。古道长亭第一个发啊。古道长亭啊，您发这没发时辰呐、啊？古道长亭，您没发时辰呢，您没发时辰，我也没办法帮你看了呀。那我就想发心想事成的了啊，我就看心想事成的了，因为您没发时辰，您第一个发了没发时辰，心想事成啊。我来看心想事成的了哈。96年8月。二号子时，哎呀，您这个是早子还是晚子啊？是凌晨的0到1点，还是晚上的23点到1点呢？心想事成，您发这个我也。您光说子时也没说清楚啊，是早上子时还是晚上的子时啊？心想事成，早点的啊，0到1点的啊，OK，知道了。啊，说句话，3955说能否把新郎的八字也兼顾看？兼顾吧，只说兼顾吧，主要看新娘的啊，新郎的基本不看。新娘人家这一天一辈子结一次婚，人家就是最主要的啊。新郎作为一个辅助啊，不主要看新郎的，主要看新娘的，嗯。啊，甲木申弱，这是个甲木申弱啊，甲木申弱。刚才咱们说那几条啊，因为天赦日，刚才咱查过了，天赦日有3天，3天都没有是这个，没有正好是周末的时间，所以天赦日不能用。
那就大概啥时候结婚呢？那个同学心想事成，您得有个范围呀，比如说是11啊，元旦呐，还是春节左右啊？对，您得有一个大概的这个范围，咱在那个范围里找。您最少得提前个一两个月就得去订那个酒店，你知道吧？啊，元旦左右啊，好嘞。对，咱得问问原主，他大概准备啥时候结婚？这是个甲木申弱，您记得啊，同学们记得。甲木申弱，那能选的那就是寅亥合木，是吧？寅亥合木，寅卯辰的话，他那个也不好，寅卯辰，是吧？寅卯辰他只有一个寅，哎，随便看看大运与流年。啊，大运是个午，它午火不为喜用啊，要避开午火啊，避开申日，避开午日，选一个周末带亥日的啊。四五位说，师傅今天好温柔啊，我啥时候不温柔了？好像，我一直都是这样啊，好像从来没变过呀。有同学说甲木咋就申弱了？这咋就不申弱了呢？您跟我说说。这甲木咋就不申弱呢？这同学说这甲木不申弱，这是12分，这是12分，24分，这就是本命局就24分，哪里不弱了？啊，那就只有个亥日可以选了，元旦啊，好，咱打开万年历啊。在元旦期间，给他找个周末的日子哈，然后找个周末还得找个尽量能选的，那就是优选亥日或者是这个夫妻宫合化的日子。那夫妻宫寅亥合木合出来的为喜用，避开午啊，避开申。好，元旦就是11月底、12月初啊。那只选周末的话，你看这个周末丙子、丁丑这两天，寅跟他的这个没啥关系啊。甲申肯定不能用啊。为啥要选周末呢？因为周末来的亲朋好友会比较多呀。您选个工作日的时候来的人少，人家都上班呢，没时间来参加，这个就不好。啊，辛亥月的癸未日，癸未日也没有夫妻宫没有合化。那我们看1月，对吧？元旦节有，好像应该是有3天的节假日的，但是这3天也没有合化出来的日子。丙寅作为一个备选啊，1月8号丙寅作为备选。丁亥日。啊，1月29号，丁亥日，丁亥日可以考虑。啊，寅亥合木合出来的为这个夫妻宫合化，夫妻宫合化代表了夫妻之间就比较和睦嘛。这一天又合出来个喜用，所以这就很快就找出来了。丁亥或者是丙寅啊，1月8号或者是1月29号。啊，相对比来讲，1月8号更合适一点，因为民间有一些说法说，就是喜欢在双日，双日就是是一个双数的日子，大家都想了这个，双日代表了选双不选单嘛，啊，有的地方是有这个说法的，有的地方不忌讳。相对比来讲，1月8号啊，寅日或者1月29号这2天都行。哦，于是常意说，我们这儿选单369哈。那你看每个地方的风俗不一样，有的地方是选双的，我们这儿是选双的。啊，1月8号也不错，要发的意思是吧？啊，有人喜欢选这种。
喜欢选这种带吉利的数字的，要发。那29日是129，要两个人长长久久啊。你这个寓意也不错。对，有这么说，成双成对，好事成双。每个城市的地方，它的风俗不一样。哎。对，你要说起双日了，这个1月29号，阳历是29号，阴历也是初八呀，啊，也是初八。日照山林说29日万年历写季嫁娶，您别看万年历，这万年历上它是用的那个叫刚才说的12建月、12建星的方法来列出来的啊，叫建除满平定值破微成收开闭，按照这个。来选的，按照着那个来选的，它只是作为一个参考，咱还是以八字命理来为基准来选，会更科学一点。对，29号也是阴历的初八，也算是个双日子。这是阳历的1月8号，这俩日子是不错的。那个其实选日子不难的，就这么简单。啊，因为他想选元旦，他给的这个日子是元旦，啊，咱选个元旦的周末的，元旦的前后，在这个日子，因为现在的结婚呐、啊，逢到这种国庆节啊、元旦呐、啊，还有五一期间，那个酒店是很难订的，所以这个一般情况下啊，就是原主，以后你们做这个工作，原主来找你了，他最少得提前个3个月，甚至要提前半年来找你，你给他选日子。你可以让他们先结婚、先订婚、先领结结婚证，但是结婚的日子是啊，定一个这种好日子是最好啊。他说的是元旦左右，所以元旦左右这两天最好。云舒有记说不看属相和日子冲不冲，不看的，又不是他妈结婚，属相是他妈，是他结婚，他和他老公结婚，主要是看新娘还有新娘的夫妻宫。啊，有同学说周六也是休息日，是的呀，周六我看了呀，这个乙丑看到没有，丙申申日不能用啊，因为他的夫妻宫是个寅，你能选申日吗？癸酉也不一般，是吧？己卯也一般，庚辰也没有跟他的八字合化出来夫妻宫的喜用，这是丙戌。这是丁亥，丁亥跟他的夫妻宫寅亥合木，合出来的是喜用，他甲木身弱，是吧？这一天又是逢甲木，也是他的喜用日，所以这两天综合来选，这两天不错啊。啊，有同学说我没看12月，我咋没看12月？我先看的12月呀，我先看的12月，你看。刚才看的12月，你看庚寅啊，这个寅日作为一个备选啊，辛卯不如庚寅，丁酉、戊戌、甲辰、乙巳、辛亥，哦，我还真没看呢啊，我的错，辛亥日啊，12月24号也不错，而且是周六，这是正好是叫啥呀？圣诞节的前一天，哎。这一天也可以，对，我刚才忘看了，12月24号也不错。对，12月24号辛亥日，辛亥日是他的，寅亥合二为木，合出来的是喜用啊，有合化的日子就会，这个夫妻两个人的感情会比较甜蜜啊，来的亲朋好友会比较多。对，平安夜这一天，平安夜也有利于记忆，万一这个两个人以后是吧，想起来了结婚纪念日庆祝的时候，哎。平安夜的时候一块儿，既过了平安夜，又庆祝了两个人的结婚纪念日，啊，12月24也不错，啊，12月24辛亥日，啊，等于3个日子啊，12月24、阳历的1月8号，2023年的1月8号和2023年的1月29号这3天。
哈，齐峰啊，您咋还在这纠结身强身弱的事儿啊？您是弟子班的同学，你要是网络班的同学纠结身强身弱呀，我还可以理解。您是弟子班的同学，您还有啥纠结的？请个寻龙尺通灵问问就行了，这么简单个事儿。全互联网所有的老师讲课，唯独有我一个人是把传统派与现代派相结合的，为什么要去明确的算出来他的得分？这个八字，这里十二分，这里十二分，这就是个24分的八字的平均啊。因为未来的时候，我们是要给人家布阵、调理能量的，你必须得精确的计算，精确的计算出得分之后，才能够精确的给他治理、制定他的这个调理的方案。我们要给他补到多少分，不是凭感觉的，大概也许差不多，凭感觉去给人家布阵的，而是我们要精确的给人家调到人家需要的能量。所以既要参考学术派的这个干支的得分，也要参考传统派的这个天干得势、地支得令、同不同根这些啊。您是弟子班同学呢，您还在纠结这个身强身弱的事儿。您问问寻龙尺就知道了，这是网络班。您要是2980网络班的是吧？您没学会通灵，您纠结一下身强身弱，我还可以理解。京东还是在考虑印算不算分的问题。2980的那个班就已经说过了，印是不算，本命局的印是不计算为得分的，除了印在月令计算为得分，或者是你的八字被合化出来的极强的印才计算为对日元的生主。本命局这些印是不计算为对日元的生主的。啊，对，刚才那三个日子啊，12月24、1月8号和1月29号是对于这个来说是一个不错的日子啊，可以作为一个参考。属相说身强身弱最难，有啥难的呀？一看您就没请寻龙尺，您请我为啥敢说这个宫位12分，那个宫位40分，那个宫位8分，都是寻龙尺告诉我的。都是神仙告诉我的得分儿。啊，辛亥也是正官，对，亥也是天乙贵人，还是跟他的日夫妻宫有合化的，所以12月24号综合来分析，12月24号最合适，最好的日子是12月24。啊，这一天，辛是正官，亥又跟夫妻宫有合化。心想事成，请师傅顺便说说过三关。亲爱的，您上一周没来听课吗？上一周都讲过了呀，上一周专门讲了过三关的。哎，不是上一周是讲的这个择吉，不是那个看两个人配婚。上上周讲的过三关，您肯定是没来听课啊。过三关讲课。啊，高天说避日不要避开门。那你要是按照那说法，那民间有几十种择吉的方法，要避这避那，是不是？刚才我说了，啊，绝烟火日、四绝日、四离日、大小哭日、八专日、四别日、四耗日、四废日、四忌日、四穷日，还有三娘煞啊，年破、月破、日破，还有这个按照这个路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有这种方法择吉，还有这个十二见星择吉法。您要是按照那个，您就没法挑日子。我给大家的这都是实战出来的，实际经验出来的。啊，您就按照这个来方法来选就行了。您想想我说的这个原理，您就明白了，是不是？避开刑冲迫害是不是很必要？夫妻宫有刑冲迫害那一天，新娘就是跟新郎吵架的日子，您选个那个日子结婚，让他俩在那天闹矛盾，多尴尬呀，是不是？您不选节假日周末，您选个工作日结婚，就没几个人来参加你们的婚礼，孤零零的，多难受啊，是不是？选择八字。新娘的八字最好夫妻宫合化出喜用的日子，如果没有夫妻宫合化喜用，找到一个八字全局合化出喜用的日子，
这几个是最主要要参考的。啊，庸二说，咱万年历上写季婚娶，那个只作为参考，不要看它上面写那个。您要是选择万年历上写的季易婚娶，好，那一天是新娘夫妻宫受冲的日子，您去结婚试试，还是以个人命理为准。那个日子，那个是他讲的是一个民俗的那个啥，他不适合所有人的，还是要每个人有不同的情况，根据每个人的情况来制定相关的方案才可以。啊，对，12月24号，2022年12月24号，2023年1月8号，还有2023年1月29号，这三个日子都不错。啊，这叫结婚择吉啊！咱们给大家举了个例子，一会儿看看还有没有时间，有时间多给大家再举例子，给大家另外讲讲这个公司开业择吉这个事儿，因为难免的你们会遇到哈。你们等我一小会儿，我去找根烟抽抽，没烟了，没灵感了哈，等我一小会儿。你是来逗逼的吗？日照山林，咱问师傅，你们家的华子有没有供奉的位置，有没有讲究？真是成功的把我逗乐了啊！那个同学说，师傅，您寻龙尺供奉在家里的什么位置，有没有讲究？这个同学虽然突然来一句，师傅，您华子供奉在什么位置，有没有讲究？笑死我吧你！啊，公司择吉，这个也得学学，因为难免的您未来做这个工作啊，是需要用得到的啊，只是需要了解的。人家来找您了，您说您不会，那多尴尬呀，是吧？公司开业择吉的也有一个首要条件，以法人代表的八字为基准。那有的同学说了，师傅啊，我是这个公司的实际控制人，但是这个法人不是我，那到底以谁为基准？还是以法人为基准？啥是法人呢？法人代表就是公司的执照上登记的那个名字。有很多的公司都不是用自己做法人的，别问我为什么，实际情况就是这样。有好多人认为，哎呀，我要创业了，我要当法人了，我好光荣啊。你光荣啥玩意儿？你光荣啥叫法人呢？法人就是承担法律责任的那个人。实际上，老板都不当法人代表的啊，专门有职业做叫职业法人啊。比如说，有人专门是找那种残疾人让他做法人，可以避税啊。啊，这个法人代表他只是公司注册的时候用他的名字，但是他有残疾证，可以少交很多税啊。那他不用来公司上班，或者一个星期来换个一天就行了，到时候晃一眼就走了。给他造的有工资，该发工资发工资。啊，西门大众说，好像这样择日也不难呢。我帮女儿择个日子，花了我300元，
是啊，您会了就不难了呀，您不会那您就得花钱呢。啊，那啥叫法人代表？承担法律责任那个叫法人代表。我之前给大家讲过故事，那有一个人，幼儿园有个校车，这个司机开着校车拉学生啊，送学生上下学，结果呢，路上一不小心出了车祸，撞到人了，撞死人了。那这个车，这个开车的司机啊，是他犯的错误，但是他没有钱赔偿啊，他就跑了，找不着他了。那你这个最后追求责任，就把这个幼儿园园长给抓起来了。你说他多委屈啊，他也没干坏事，那他得赔偿人家那个受害家属赔偿人家这个钱才行，因为他是法人代表，这个车是他幼儿园的财产。那车出了车祸，虽然责任人是司机，但是司机跑路了，那找不到司机了，那他就找这个幼儿园园长。对，公司一旦出事，找的就是法人。你到公司的真正的大公司的法人都不是他的，都不是他做的法人的，都是专门比如说某一个股东做法人，或者是几个股东轮换着做法人，轮换着就是今年他做，明年他做，万一哪一年出事了，那你在法人这个位置做的，那你该给你安家费，安家费，你把所有的事儿都揽下来，你承担法律责任，该坐牢坐牢。有同学说了，那这开公司还要这样，那您证明您没开过公司，您没经过商，经商就是这个样子。真正的法人是真正的老板，不做法人，真正的法人不是老板。所以呢，您不能以老板的实际控制人的八字为基准，而是要以法人的八字为基准，哪怕他不是真正的控制人的，也要考虑他的八字。对，法人就是承担法律责任的人，法人就是个炮灰，您现在才知道，您以为当法人很光彩是吧？法人就是出了事要承担法律责任的。那你人家大公司做事做得多严谨哈，因为我是多家上市公司的周易顾问，人家公司一个人他控制七八个公司，每一个公司都不是他自己法人，但是他是实际控制权在他手里，他是大股东，他是股东，那你钱还是分到他手里了，他法人不是他，而且人家公司的一把手跟二把手坐飞机都不坐同一班飞机的，俩人分开坐。我说你为啥不坐一班飞机？不是到一个地方去吗？他说万一飞机出事故了，一把手跟二把手都挂了，这公司就倒闭了。我的天呐，我说开个公司都要这么严谨的吗？做事儿，真是。这个才知道啊，人家做事考虑的是非常的这个谨慎的啊。他说两个飞机，一个人出事了，另一个人没出事，公司还可以继续。如果两个人这个坐同一班飞机出了事故，坠机了，两个人一挂，公司就完蛋了。你看想的多周到啊！所以成大事者都是心细如发啊，做事考虑的非常周全。所以公司开业是以法人代表的八字为基准的，要问清楚法人代表啊，哪怕法人代表是个假法人，也要问清楚，是以他为准的哈。天赦日，这刚才讲过了啊，赦免你所有的罪，这个不过多的赘述了哈。避开法人代表日年日支属相，因为日柱代表了我们自己，您知道吧？日支虽然为夫妻宫，但是它也代表了我们的自己呀。所以日柱不要受到性冲破坏，这里不应该是日支，是整个的日柱，是日柱，天干日元也不要受到性冲破坏，是日柱，不要受到性冲破坏。不要日柱受到性冲破坏啊。选择法人代表全局合化出喜用的日子，避开法人代表合化出七杀。七杀啥呀？公检法执法单位来找事。劫财是啥？劫财是破财的日子呀。您说您做公司做店铺是吧？这里的公司也包括了店铺。
您荷花出了个七杀，您刚开业，人家这一天公检法来找事儿了，说您这个证照不齐全呐，说您这个偷税漏税啊，来找您事儿，是不是都不合适啊？啊，劫财，您说您身强，您这一天又荷花出来一份极强之劫财，您选择这一天开业，开业都是叫啥？开门红，开门红啊！开业的当天就得是。生意非常红火，您结果选个劫财，合化出个劫财的日子，您身强，您又是劫财，这一天您开业了，一单都不出啊，您还得请亲朋好友吃饭，您这一天刚开业您就破财，您这个叫多晦气啊，开门就不顺啊，身弱也不要合化出劫财，合化出劫财最少有5倍吧。多的会有10倍、七八倍、10倍、15倍、20倍，您不能让他合化出来个劫财的日子啊！这一天得合化出来个喜用啊！一般开业都是在上午的时候，上午的时候阳气上升嘛，啊，这个会这个上午举办剪彩仪式啊，中午大家吃个饭啊，包括办公室、店铺里边摆放字画也有讲究哈，比如说。这个叫旭日东升图，或者叫泰山日出图，切记不要挂在房子的西边。挂在哪儿啊？挂在旭日东升嘛，挂在东边嘛。东边升起来的太阳，西边是个啥玩意儿？西边是个太阳下山的地方。您那不是东升图，您那是个日落图了。日落，啥叫日落呀？您这一天，您太阳落了，您多不吉利啊！您办公室。您公司挂个西方日落图，啊，多不吉利啊！旭日东升，要挂在东边，那才是升起了一轮太阳啊。办公室还有店铺啊，您的装饰字画切记不要挂“沁园春雪”，好多人喜欢这幅字画，我知道你们喜欢，我也喜欢，喜欢归喜欢，心里喜欢就行了，别挂在你的办公室里边。别把你的野心暴露出来，这是伟大领袖毛主席写的诗。哎呀，我把我头像给隐藏起来哈，不能跟毛主席这个啥一块儿哈。毛主席踩着我都不好啊，不能跟毛主席站一块儿。毛主席是伟人，我这级别我这就是个臭算卦的，我能跟毛主席拍一块儿，是吧？这幅。字儿啊，好多人都喜欢，是吧？北国风光，千里冰封，万里雪飘，是吧？这个望长城内外，然后这个叫啥？这后边的字儿我，咱上学时都学过这首诗啊，特别是里边有几句，是吧？数风流人物啊，无数风流人物竞折腰啊，一代天骄成吉思汗指十弯弓射大雕啊。你看，一代天骄成吉思汗指十弯弓射大雕啊，数风流人物啊，数风流人物，还看今朝这幅诗词，毛主席写的大气磅礴，那真是伟人呐！啊，微雨茫茫啊，那是微雨茫茫，是，我这顿时滔滔啊。是，你看这诗词写的多大气，这只有伟大领袖毛主席能写出来这样的诗词。你想，那成吉思汗是啥人物啊？是统一了半个世界的人呐！要不是大海拦着，他把全世界都给统一了。但是到毛主席嘴里边说的是啥？一代天骄成吉思汗指十弯弓射大雕，就说他就是个只会射个雕的这个莽夫而已啊。那毛主席能说呀？你敢挂这幅字画吗？这是伟人的那种格局与气势才能那个啥，咱普通人承担不起这么大气的这种字画。我跟你讲啊，一个人你光有野心，你没有那么大的这个能力啊，你霸气侧漏只会给你造灾祸。我见过有人办公室挂这个的，我给他说，我赶紧去掉。我说你事业肯定做得不好，你心挺大的，你有那命吗？你有毛主席的命吗？你有毛主席人家的能力吗？你能挂这字画吗？担不住，你知道吗？
啊，弹幕这个诗词霸气侧漏。证明你是有野心的，是吧？有想法的，想把事业做大做强的。那你有毛主席的命吗？你能是这么狂妄吗？挂个厚德载物的也比这强啊，是不是？这种诗词咱们只是说欣赏就行了，不要把它挂出来，咱没那个能力啊，担不住，嗯。站不住，我跟你说，凡是挂这幅字画的生意，肯定做的都不是很大，而且事业都不顺利。那真正的做大买卖的，人家做大生意的，人家都低调的很。挂这幅字画，咱用来欣赏可以哈。不要把它挂出来，这是伟人，这是伟人的字画，我们要去瞻仰，要去学习，啊，不要把它挂出来。这有多，对，吴晨说的，有多大的锅烙多大的饼，人家毛主席，人家打下来江山，人家才说的这句话。那他当年创业的时候，你看他说这话了吗？人家是得了江山，毛主席得了江山之后，那才敢说的。他当年创业的时候，他敢说这话吗？对，属于刚说的啊，身弱不担财，对你没那个能力，你担不住这样的诗词啊。有很多人挂这幅字画，我一看，我说你赶紧去了，我说你毛主席打下来江山了，这是才敢说这么狂的话了。你刚开始创业，你都这么狂，你这肯定要树敌的，嗯。对，一般人担不住这样的字画啊。另外一个，您店铺里边挂的吊灯，切记不要挂这种灯哈。啊，不要挂这种灯，这种灯不太吉利，不太好。塑料呀，可行了。啊，不是说水晶像眼泪啊，水晶是玻璃做的，哪有真水晶啊？玻璃代表了啥？代表了破碎，代表了破碎，破碎那就是破财之象。再一个，向外发射的这些东西都代表了尖刺。这个就是锋芒毕露之意。结婚呢，您家里边也客厅，有的人也喜欢装这种玻璃灯。您家里装玻璃灯的，我直接就断。我说你夫妻两个人经常吵架。不好的，挂这个灯不好的，尽量不要挂这个灯啊。您就挂那种圆形的吸顶灯，又便宜，又照明又好。这个灯看起来是富丽堂皇的。但是它向四周发出尖刺，代表了锋芒毕露，代表的都是说话都带刺儿，还代表了夫妻感情破碎，代表了开公司，代表了破财。另外一个，这个灯是一圈儿，这个灯太毒了，它容易。某个灯就烧掉了，哪个灯一烧就映出来你家里边的灾。我上次去一看，我说那个坤宫那个灯咋烧了？我说赶紧换上。他说烧了好长时候了。我说你家里女主人肯定有问题。他说家女主人，那我老婆整天都不回家，事业忙得很，天天都不回家，一个月见不到她两三天。那坤宫不就代表了家中的女主人吗？乾为父，坤为母。对呀，你看它一圈都是灯，你注意没有？它哪个宫位的灯坏了？这每个宫位都代表有六亲呐。那你乾宫灯泡突然烧了，那就映出来这个乾宫家里的男主人要有灾祸。
你要是这个，比如说，这个幼女是在对进宫西边的灯烧了，您家的小孩子、小女儿就出问题啊，那他就有灾了。所以这种灯不要用，结婚的新房也不要用，公司也不要用，就这种水晶灯，哪有水晶啊？都是玻璃做的。其实水飞说，你家里九个灯泡对应九个宫位，那九个灯泡它不是坏的几率更大一些吗？那个灯泡哪个宫位的灯泡烧了，你就代表映出来家里边的六亲哪个人要有问题，出灾祸了。对，哪个灯泡烧了，赶紧把它换上啊！我家里装修的时候。然后就买个吸顶灯，就上面一个圆的，里边就装一个电灯棒。然后那装修的那人说：“你装成那种射灯，射灯好看。”我说：“你装啥射灯？我不要。那射灯那得装一排，那最少得装12个，那12个射灯，它坏的几率更大了。那灯一坏，换灯麻烦不说吧，它映出来的事也不好。我家住在3楼，啊，32厅。”啊，148平方的那种平房，我们那个1楼、2楼都有感应灯。晚上回家的时候，1楼的感应灯灭了。我跟我太太说，我说1楼的这个住的这个邻居啊，家里要有事儿了。那他1楼的感应灯灭了，我说咱赶紧给他换上。我老婆说你给他换啥玩意儿？你管他呢，这是1楼的坏了，让他1楼换。我说你给他换上，你不换上，这个1楼这一家要出事。结果没出一个月，1楼那个老伯伯死了。哎呀，人可好了，你知道吧？他没事老是骑着3轮车去接他孙子啊，看见我们了，多远都打招呼，和和气气的，一老人家。没过一个月，他可死了，他家的门口的灯灭了。啊，就是圆的吸顶灯，就里边就一盏灯，就那种是就便宜又照明又好，又不容易坏。啊，所以切记不要挂这种灯啊，这种灯又贵又不吉利。啊，企业开业啊，就是避开月破啊，这个避开月破给天赦日，刚才这两样都有的啊，其实就是找他的法人代表合划出来个喜用的日子。把复杂东西简单化，就这么简单。合出个喜用，流日跟它合出个喜用，啊，核心就是这个。合出喜用就代表了一团和气，和和睦睦。那它如果是身强，合出来一份财，那是最好了。选个这样的日子，这一天开业的这一天生意就兴隆，那有个好的开头，后边就顺顺利利的。身弱让它合心小比劫。啊，阳光灿烂说，我家的客厅的灯坏了几个，一直都没换，怪不得这2年过得一点都不好。赶紧把它换上吧，灯越多越容易坏，灯越坏，灯坏了都预示着一些不好的信息和不好的能量。您那同学们自己说，您家里有没有带这种灯的？有没有夫妻吵架的？您自己有的，您自动打个一就行了。您自己反馈一下，您就知道这种灯好不好。就是您家里刚好客厅里摆了这种灯，是发射状的，上面带了各种这种这个水晶的，啊，您夫妻感情不好的，你看没？这不是有同学打一了开始，这个灯是非常不利婚姻感情的。啊，那个谁说的？以前住的这种
水晶灯啊，夫妻经常吵架。岂止水杯说，九个灯灭了五个了，您赶紧给它换上吧，那都是不好的。对，这种灯容易破财，还容易夫妻感情不好。您把这灯换了，换了，您夫妻感情就好点儿啊。俩人争吵吵架就少点儿，啊，就是如果把今天的内容全部都给忘了，您就记得啊，公司择吉把法人合出来个喜用啊，结婚择吉给新娘合出来个喜用，就这么简单，搞那么复杂干啥？有同学说了看万年历，看万年历呢？你看他了吧？他适合所有人这一天都不让结婚是吧？怎么可能嘛？他得是针对每个人制定您每个人不同的方案。啊，潘议员说装上了2年就离婚了，一盏灯2000多，这种就代表了破财，代表了婚姻不顺。家里以后记得不要带这种灯哈，包括后边的风水我还会讲，园子里边种的树都要注意呢，种什么树不种什么树都有寓意的。你比如说有的人想催子哈，这不是没事儿搁这聊天嘛，有的人想催子，在您的家子里边家里或者您楼下的小花园里边，您干啥？您种葡萄。种这个石榴寓意好，葡萄是不是全是籽儿哈？一嘟噜一嘟噜的，多子多福吧。石榴也是一肚子籽儿，多子多福之意。但是那是催子用的。您家里有老年人，切记不要种石榴树。有年轻人也不要种石榴树，石榴会散发出来一种花粉，这个花粉会刺激人的神经，会让您的神经麻木。年轻人会玩手机、打游戏成瘾，跟人打架斗殴；老年人会使老年人的这个经络淤堵，产生偏瘫。石榴树催子用啊，那个寓意好，多子多福。但是家里有小孩子、有老年人，切记不要种石榴树。你有石榴树的家里老年人容易得偏瘫呐，就是中风，中风以后这个嘴歪眼斜，甚至半身不遂那种。哎，对，您想催子，摆个石榴的画像也行，摆个假石榴，摆个那种。石榴干枝也是真石榴，但是人家做的干，烘干了之后，你摆在家里边催子用。后边催子针要给大家讲，有同学说不是催子针，我后边讲过了嘛，还有细节呢，还有很多细节。弟子班要讲给人家催子的时候，啊，石榴是催子用的，但是有老年人不要种。啊，徐大生说，我家石榴树，我奶奶中风了。有老年人都容易中风。我们家一楼，整个一楼，我们是那个单元嘛，两个单元楼下有个小花园。我们家一楼就是两个单元的一楼，那个一个单元是对门两户嘛，四家全部都中风。都是一楼的，一楼的四家，两个单元的一楼全部中风了，家里都有中风的老人。啊，搬家择吉，对，今天搬家择吉是选男主人，就是年龄最大的。您要是有父母在，就选父亲的八字。你要是父母不跟你同住，是吧？你是家中的男主人，选你男人的八字，啊，也是合化出来个喜用就可以。当然，如果是天赦日这一天搬家最好。啊，小蜜说，我以前我们家就是这种灯啊，确实不好。
我搬走以后就不吵架了啊。白夜说：“结婚择吉要不要选时辰呢？主要是选日子啊。选时辰的口诀是这个啊。选时辰是按照这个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按照这个来选择吉的啊。就是好像是你比如说这一天是个啥日子啊？”我举例啊，您这一天是个酉日吧？酉时就是到啊，向后推戌时就是远，以此类推，最后把每一个时辰全部都配上一个字儿，然后道远通达遥还就是带走之旁的，就是吉时，剩下的六个时辰都是凶时，流日则时。时辰就是按照这句口诀择的，您可以看看万年历，万年历每一天会显示，哎，这一天这个时辰是吉的，这个时辰是凶的，这个时辰是吉的，这个时辰凶的，靠什么？就是看这句口诀择的啊。那你确实有这个方法，但是我不给你们讲那么麻烦，你搞那么复杂干啥呀？就选个合化出喜用的日子就行了，就这么简单，咱把复杂的东西简单化，大家都能学得会，确实用了又好用，别搞那么复杂。有的老师给你讲呀。把这个每天，你看你的万年历上都会显示每一天的择吉，啊，它就是按照这个择的，按照那个流日的地支，然后把这个12时辰写上这12个字啊，道远通达遥还是吉啊，剩下的几时，路何时乡，不带走之旁的是凶，这是古人的一种民俗活动。您说那个择时？则那个，它怎么可能适合所有人呢？还是说要根据您个人的八字来选？啊，晋书说单身女生父亲不在了，那看谁的？就您一个人，那就看您自己的呀。您自己搬家，那你就看您自己。您也没有老公是吧？您父亲也不在了，那就看您自己的吧。选择一个合出来。这个是您的八字的，喜用的日子来搬家。其实我个人觉得吧，这个择吉就是一个民俗文化，没有那么多的忌讳。您要是去搜一搜，那你。网上的老师啊，这个老师有这个说法，那个老师有那个说法，细分起来，光择时择吉，这个有几十种方法的。那您听听这个老师的跟那个老师的冲突，那个老师的跟这个老师的冲突，这俩老师的跟我的有冲突，到哪个是真的对的？啊，您听我的吧，啊，我这个方法我给人家选了那么多日子了，人家都顺顺利利、平平安安的，嗯，您。您就选个合化出喜用的日子，您说您这一天是不是就好事多？您要是这一天是刑冲迫害的日子，您去开业或者结婚，您是不是就比较多的冲突？是不是？把它简单一点，别搞那么复杂。几十种方法呢，择吉，一人一说法，互相还冲突。啊，手机尾号3955说这个时辰是什么时辰？您可能还没听明白。你学这些有啥用呢？你也用不到。比如说一天啊，有12个时辰的，您知道吧？子、丑，哎呀，我算了，我打出来吧。这写的字太难看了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
身有虚害啊！你看一天是12个时辰，这你明白吧？然后我举例啊，我举例，今天是个啥日子？流日啊！我举例今天的流日可能啊，是个申日。今天的流日可能是个申日啊，我也不知道是啥申，我举例是个壬申吧。好，那您就往这一天去排这几个字儿啊？咋排呢？申就是道远即是通达的那个道字，从申字开始排道啊。道远即。然后再往后，时通达路遥何时还？好，那这一天哪一天的时辰是吉时啊？所有的带走之旁的都是吉时啊。通是吉的，达是吉的，爻是吉的，环是吉的，道是吉的，远是吉的。这一天就这六个吉时。那古人说了一种择吉时的方法，就是这么选的。啊，那你明天换日子了呢？比如说第二天换癸酉了，是吧？第二天又换了个癸酉日，是吧？那从酉是道远，酉是第一个啊，因为它是酉日，所以酉排第一，酉是道远，然后继续往后排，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何时？何时？还乡啊，哎，咋多出一字来呀？哦，对对对，少了个亥，我说的，还有个亥字呢，对。反正就这意思，您少写了个害，你看我这弄的事儿，哎呀，这咋把害加上了呀？我也不会，这也没办法调大小，它这儿，好吧，头像先隐藏了，啊，虚后边少了个害，对对对，哎，咋把害加上去呢？这没办法加上去。它这没办法调字儿的大小，没这个功能。嗯，啊，这天是酉日，酉日的话，酉就是道啊，道远几时？
通达，路遥及时还乡。然后呢，这一天的吉时是什么呀？通达遥还道远，就是所有带走之旁的是吉时，不带走之旁的就不吉。您看您的万年历上显示了哪一天是吉时，哪一天是凶时，它就是按这个排的。是，大家明白了，明白了啥意思就行了啊。每一天的吉时就是这么选的啊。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带走之旁的都是吉时，不带走之旁的是凶时啊。万年历上显示的就是按照这个排的。啊，这十二建星也是这么排的。十二建星是按你看寅月。一月正月见寅，二月见卯，三月见这个辰，按照那个月的第一个寅日排见啊，第二日排除排满，每一天代表啥啊？见日比如说适合建设，适合啥？适合建房，适合修屋，就是万年历上显示哪一天适合干啥，就是由这十二个字得出来的，每个字代表的适合啥，不适合啥。那些吉时是咋得出来的？就是刚才说的，道远几时还乡，路遥啊，道远几时通达，路遥几时还乡，按照这个来派出来的。那个不能适用于所有人呐，怎么可能适用于所有人呢？还得根据个人的八字命理来选。啊，有同学说再举个结婚的案例，没问题。你们这会儿还有时间呢，你们。谁发个出生年日时辰出来，我给您再选个日子，选这个新娘的啊，发新娘的，选新娘的日子就行。啊，温暖说这节课会有回放吗？应该会有的，一会儿结束就有回放了哈。数据有号，您发这个，您发出生年日时辰呢？您发成这个，我们咋排八字儿？好，永金生水啊，发出来。您发出来的这个永金生水，您发出来是女生的八字是吧？是女生的吧？永金生水，永金生水，您发的这是女生的吗？是的，OK 啊，我排一下啊。咱们再给他择个吉啊，勇啊！哎呦，您那个勇字我打半天打不出来，我随便打一个吧。金生水哈，96年1月13日。也是晚子时哈，好嘞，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八字儿，然后永金生水同学得请您提供一下您的准备结婚的。大概的范围啊，比如说是，刚才讲了11啊，元旦呐、啊，春节左右啊，还是明年5一啊？哎，大约什么时候？啊，啊，永金生水，请您提供一下哈。元旦、春节、5一都可以，哈哈，您这个范围给的比较多啊。那咱们来看看啊，他这个八字是这样子的，这个是土命身弱啊，土命身弱不是金命身弱呀，因为月令生柱哈，这两个土不算，然后这里边有个辛金算7分，总共加在一块47分的一个八字，也算是不算很强。有的同学说那不弱呀，属于均衡啊，是的。属于均衡呢，你低于50分，严格来讲还是算偏弱一点点，
啊，还是算偏弱一点点。那你看这个大运又是来消耗的，比如说你看这个大运后5年，卯戌合了火，对不对？卯戌合了火，啊，亥卯合木，亥卯合木优先啊，亥卯合木，木是它的财呀，金克木是不是消耗日元的，所以还是身弱。包括今年是寅戌拱合午火，有同学说寅亥合木，寅亥合木是六合，寅戌拱合午火。好，那严格来讲还是算寅亥合木，因为六合的优先等级大于拱合，寅亥合的木还是消耗日元的，所以还是身弱。所以要合化出来一个金，或者是合化出来一个土的日子是最好的。那我举例啊，你看酉丑是不是可以合金？啊，酉丑啊，因为你它这个戌要合化合不出来喜用啊，申酉戌三会会不了，它只有一个戌，少申少酉。您说那个卯戌合的是火，火是克金的，不为喜用。啊，卯戌合火，寅午戌合火，申酉戌三会会不了，所以夫妻宫没办法合出来一个喜用，那咱就找到全局能合出一个喜用的日子，比如说合出来一个四丑拱合金，酉丑合金。啊，找个带巳的日子或者带酉的日子。对，还有个子丑合土，没错。啊，选个子日、巳日或者酉日，这三个日子都可以。那我们继续打开我们的万年历，在它的提供的一个范围里边，我们找巳日、酉日还有子日。啊，他说的元旦左右啊，我们来选选。你看这一天是甲辰乙巳啊，12月18号，12月18号乙巳日，四丑拱合金，拱合出来一份金，它身弱，金为喜用。啊，酉戌有四丑拱合了，有刚才我说酉戌相害，那您酉跟它的丑是合的，有合就不论害呗，有合化不论形成破害了。所以这个可以作为选择，12月18号乙巳日啊，然后看辛亥壬子，哎，壬子子丑合，这一天是个食神，又是合化出来的它的印星啊，12月25号圣诞节也是不错的选择啊，12月18，12月25啊，这个是戊午不行啊。元旦节的后边这几天啊，我们来看看这一天是个未丑寅申酉啊，癸酉日，癸酉日是这个11月15号啊，对，我把它记下来，这个年龄大了记性不好啊，12月18，12月25，因为我们尽量选它的周末，所以周一到周五是不看的啊，尽量选周末。啊，这个是1月15。然后这一天是除夕，除夕肯定不合适了。除夕因为大家都过年了，您举办婚礼也没人来呀。看2月啊，2月癸巳啊，2月4号。庚子啊，2月11号，因为子日、巳日和酉日跟他的八字又合化出来是他的喜用啊。啊，再接下来就是五一了，五一左右了。丁巳啊，丁巳是4月29。4月29，4月30是5日啊，看五一，5月6号甲子，5月6号还是周末还是这个五一长假？
然后乙酉5月27啊，这可以选的日子挺多的。但是看看，咱们说了这个，叫不知道他们那个城市，避不避这个单双日啊？我们这儿是尽量选双日的，每个城市有每个城市的这种风俗啊，每个地方的风俗不一样。刚才选了好几个日子，那有的地方可能要避开这个单日子，尽量选双日子。啊，周宗才说不应该局限于周日和节假日，好日子为上。您说的也有道理啊，中才，但是他是这个样子的呀。您周末不是来的亲朋好友会多一些吗？您选个工作日，这天可能就会有人因为公事儿，人家在工作，实在抽不开身来参加婚礼，来的人会少个，咱不说多吧，少个1/10是有的吧，严重的话会少个1/5呢，最少少个1/10。那您结婚的大喜的日子，您是来的人少，那不是不好吗？啊，有的地方选369啊，那您那个地方的民俗是这样。啊，我们这儿是选双日，不选单日。啊，那你要这个他们那儿也讲究这个的话，那就要把单日子去掉啊。我先把单日子放后边。啊，咱留下双日子，再在双日子里边再选一下啊。那双日子就剩这仨了，因为双日子是选的是这个叫啥呀？好事成双的寓意嘛。啊，根据这个地方的民俗，我们这儿是选这个双日子。那有的同学说选369，369的话，那就4月29号有个369，啊，5月6号有个六，啊，郭金汤说是很多人只求礼道，不管人来不来，结婚是一辈子就一次，那肯定是来的人越多越好。您说的也怪现实的，只要给礼金就行了哈，人来不来都无所谓的。你真现实啊！啊，所以首推12月18号、4号和5月6号，然后我去选的话，我会选这个。啊，我们再来仔细的看看这几个日子哈，仔细的看看，12月18，啊，12月18啊，这一天这是属于叫壬子月乙巳日啊，这个巳又是天干是它的财日，看到没有？是它的正财日，金克木嘛。地支又有合化，合化出来为一个喜用的日子，代表来的人会比较多，那红包也会收的相对来讲比较多一些。啊，又是这个有些人喜欢18这个数字啊，要发的意思。又是个周末啊，这天作为一个备选吧。然后接下来是2月4号，我们再看看啊。24号是立春啊，寅月的四日，癸巳日啊，癸巳日，巳酉合金，但是天干的癸水是它的伤官，啊，不如刚才那个好，啊，然后我们再看。还有5月6号啊，5月6号啊，丁巳月的甲子日，这天是子丑合土，这个不是夫妻宫合化，是他的八字全局合化，合出来的是一个喜用的日子，甲子嘛，你看，合出来的是个印呐，子丑合土合出来是个印。
这天是他的一个偏财日，金克木偏财日啊。五月六号也是十一长假，来的人会肯定会比较多，因为五一是放7天假嘛，五月一号到五月七号，啊，八号上班，这天来的人会很多，所以我去推的话，我会推五月六号会更好一些啊，五月六号和12月18号，我推荐会推这两个。温暖说：“这个万年历从哪儿找到？咱在网络班那个连线980那个叫进阶班推荐过呀。我推了两个万年历，电脑上用实用万年历，名字就叫实用万年历，就是这里，名字叫实用万年历，免费的，您上网上一搜就搜到了。手机上的软件是推荐那个万年历黄历啊，万年历黄历它里边还带有那个手机罗盘。”所以我推这个，我给客户推的话，原主来找我，我给他推的话，我会选这个12月18号和5月6号，我会推这两个日子给他，因为你给他的太多的选择，他也不知道选哪个好了，何必让他纠结呢？你直接告诉他这两个日子不错就行了，一个都是双日子，再一个这两天也都是他的财日啊。金克木财日，财日就是收入比较多啊，这天收的礼金会比较多呀，又跟他的八字有合化，来的人会比较多呀。啊，有同学说选单双日子是按阳历还是按农历？如果阳历和农历都是双日子，那是首选。如果两个有一个双日子，不管是阳历还是阴历，只要有一个双日子，占了个双日子，不是比较？好事成双嘛，是这个寓意嘛。啊，有同学说12月18会寅巳相刑。啊，那你寅巳相害，寅巳是害，这就叫年破。年破不是很重要，要避开月破。这是年的寅跟这个流日的巳有点寅巳亥，不用考虑它，主要考虑流月，流月的月破，这个叫年破，年破不用太担心。这天又是他的乙木，又是他的正财，正财就是代表收的礼金会比较多嘛，巳酉合金，合出来一份金来庆祝的人会比较多，又是他的喜用。本命局日元40多分，大运消耗，流年消耗，它就已经身弱了，所以金土为喜用，所以选这俩日子啊。哎，12月18这一天正好周日，哎，5月6号这两个作为一个选择，但是你得提前订酒店呢，现在订12月18号的酒店都不一定能订得到。我不知道您那个城市啥情况，我们这个城市半年提前，像这种元旦节呀、五一节呀、什么11节呀，您去订结婚的酒店呢，高档点酒店您根本就订不到。我是提前4个月，我结婚的时候提前4个月订的酒店，还没订到我们这个城市太好的酒店，订了个中等的酒店。好酒店，一个酒店人家能摆这个。同时，5、6场婚礼的都被占满了。对呀，您还得考虑这个时间的问题，得提前订才行。我没法说，现在疫情订的少吧。不好说呀，不好说呀，反正是这种节假日的时候，订酒店的人特别多，所以这两个日子一般我会选两个日子给命主，让他去选，然后让他去就订酒店。他这个是元旦的订不到是吧？订半年以后的，这都明年5月份的，这个相对比来讲好订一些。
啊，这几年结婚就是有疫情，他人多还得报备，还得提前还得报备，好像超过多少人的聚会啊，这种都是还要去派出所报备。啊，有同学说本命年能结婚吗？刚才有的同学说要避开新娘的来例假的日子，那这些都考虑进去，你都没日子可以选了。要么我说了，这择吉有几十种择吉的方法了。您要全都考虑到就，这个跟那个有冲突，那个跟这个有冲突，就没啥可选的日子。你把所有的复杂的东西简单化，您就找到有合化出来喜用的日子就可以了。啊，这天就会，你看这天是天干是乙木，乙木是庚金的偏财。哎，我没把往年历打开。18号哈。2月18号，你看乙木是它的正财，庚金嘛，它庚金日元是它的正财，地支巳酉丑酉合金合出来是它的喜用，正财代表了收红包收的会比较多啊，这个巳跟它的有合化合出来的喜用代表来庆祝的人会比较多。啊，拥抱吉祥发了一个选饭店开业的日子哈，我给您排个八字，给您选一选啊。饭店开业，对，咱讲了这个叫那啥了啊，结婚择吉了啊，也选个饭店店铺开业吧。拥抱吉祥啊。您发那个日子是阳历还是阴历呀？拥抱吉祥。69年2月6号辰时是阳历还是阴历呀？阳历，好嘞，明白了。69年2月6日啊，辰时。是男生还是女生啊？您发那个是男生还是女生啊？拥抱吉祥。阳历我知道了，是男生还是女生啊？啊，男生，OK。好，我们来打开这个八字看一眼啊。这一眼看出来就是个身强的八字，为啥呢？子辰合水，天干有水引化，虽然不得令，天干不得势，这子辰合水合出来十倍之水，这是个身强的八字。啊，身强的八字那就直接就好办了，合出财星来就行了嘛。合财，那就是寅戌巩合午火。他的八字里边能合出财星的，那就是个寅。寅戌、寅午、寅戌都可以生出财来。那你选个财的日子开业，这一天他的这个生意就会特别好。啊。就选个戌日或者是5日，你别的没办法合出火呀。这酉金能合出火吗？子水能合出火吗？辰也合不出火来呀，只有这个寅能合出火来。啊，您是准备啥时候开业？我看看啊，准备10月份以后啊，元旦节后边。好嘞，咱们看看10月份以后选个5日或者戌日。10月份以后啊，那他这个就不用考虑是不是周末了，因为开业这种事儿跟结婚不一样啊。合化出来是一份喜用，因为他身强，合出财星就是火啊。11丁亥，这是12戊子，8号甲午，
甲午可以考虑啊，10月8号，甲午日，甲午日寅午合火，天干有火引化。我们再来看看他的八字，你看这个寅跟午有合化，合出来的又是这个财星。那你财星的日子开业，这一天生意就兴隆，这不就开门红吗？午咋会灾煞呢？亲爱的一枝同学，他是属鸡的，卯为灾煞。五不是灾煞呀！啊，有同学说子午冲有合化就不论形成妨碍的，贪合妄冲嘛，贪合妄冲。啊，午有同学说那子午冲，那你寅午合，他子午就不冲。啊，10月8号，我们先作为一个备选哈。10月8号这一天是个甲午日，然后再往看乙未、辛丑、甲寅、戊申、己酉。啊，不一定选那个周末了啊，这就不一定选周末了，平时的日子也可以选。戊戌。戊戌。戊戌这天10月12号，12号我给你记下来啊，10月8号。10月12号啊。丙午，哎，丙午10月20号。12号丙午这天财更旺了，上财下财，这一天又寅午合火，是吧？天干又火引化，这是正财偏财全都来了。10月20号，他说的就是十月份之后，那咱就选在这个10月份之后这一个月，咱选选。庚戌是正印加拱合火的日子，庚戌月庚戌日。啊，张君宇说，如果申若呢？申若就合出来一个印消比劫的日子呀，申强就合出财来了，这天生意就会特别好，开门红。10月24啊。11月1号这一天也会是个午日，但是11月1号是个单日子呀。就10月这4个日子就选一个就行了，时间。啊，我推荐10月8号，10月8号来得及不？关键是现在都22号了，只剩下18天了，来得及不？10月8号能来得及，10月8号就不错。啊，10月8号来得及，那咱就在10月8号，你看要发嘛，要发这个是这个阴也好是吧？10月8号，那我们再详排一下10月8号这一天的这个时辰的吉凶啊，给他选个时辰，让他什么时候时辰开业啊？10月8号啊，10月8号甲午日，甲午日这一天是这个正好合出来的火的日子，这不是万历历显示的也适合开业开市啊，适合开市啊。这一天咱再给他选这个吉时啊，吉时就是按刚才那个叫啥把这天的时辰全都排出来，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
身有虚害啊。然后那一天是叫甲午日是吧？甲午日，它是按照那个，就是刚才说呢，咱们那个课件啊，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按照这个来排的这个。拍的那个啥啊，流日的吉时啊，五日甲午日就是午就算第一个，那道远通达，还有遥还是吉日，那你还的话是7到9点，是不是？到的话是中午的11点到下午1点。一般开业都是在白天开业，是吧？没有哪有后半夜开业，哎，也有后半夜，比如说您开的是夜场，是吧？开的是那种卡拉 OK 呀，啊，酒店那种酒吧呀，什么那种迪厅啊，那种也有晚上开业的，是吧？那这一天的话，还是带走之旁的，还就是辰时7到9点，啊，7到9点有点太早了，啊，那您也根据您做的生意，那有人卖早餐的，那卖早餐的。那可能早上开业，那您这个午时是不是午时到这儿？11点正式的剪彩放鞭炮是吧？12点大家就是开门开市，正好你是开饭店的，中午这个时候开业啊，放放鞭炮，这个人家这个路过这儿的这些用户啊也都看到了，知道有新店开业了啊。这一天又是你的财日，啊，有同学说戌时好，戌时好，那你它是饭店的，饭店的你上午的时候跟晚上的时候都是高峰期啊，你戌时是晚上7到9点呢，你也得考虑这个问题了，你7到9点人家都过了饭点了，你谁9点晚上9点还出来吃饭，那都吃宵夜了，所以综合来考虑还是这个午时最好。午时，这不是，因为它是甲午日，所以这个午时就是这个道，它是按照那首诗诀啊，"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来选吉凶的。凡是带走之旁的，道远、通达还有遥都是吉时啊。您看看，您万年历上显示的有那个什么时辰吉，什么时候时辰凶，其实就是按这句口诀来分的。对，戌时晚上戌时太晚了。啊，所以午时是不错的选择。说10月8号中午11点开业，哎，对，开业这个大部分都是白天开业，有的极个别少数的情况特殊啊。你开酒吧的、开夜场的，晚上开业，选到七点，选到这个戌时是吧？7点到9点，可以。他是卖饭店的，开饭店的，中午一开门生意兴隆，这一天就开门红啊，生意特别火爆，多好嘞。中午的钱也能赚到，下午晚上的钱，你比如说到酉时戌时的钱也能赚到，啊，辰时有点早了，7到9点开张了，也没人来呀。中午这会儿5时的时候，啊，阿月问拆房子如何择吉呀？那就合化出个喜用的日子嘛，还是说了搬房子、拆房子这种都是家里边的男主人。您父母还在，选您父亲啊。如果父亲不在了，选男主人，选您家里的老公的。啊，搬家跟动土装修都是一样，选个男主人合化出喜用的日子就行。啊，选时辰就是按照这个方法选的。
其实万年历上都有显示哪一个时辰吉，哪个时辰凶，其实它就是按照这个方法，就是道远几时通达，路遥何时还乡来选。他一直说五十位元辰，那照您说的，咱都没法选了。五十位元辰，迁坟怎么择日？不同的地方不一样，有的是按座山啊，就是看它什么什么山什么像，然后以它的座山啊为这个选的这个叫主要的参考啊，避开形成迫害啊。啥叫座山呢？您比如说您测量房子，您得看您的房子开门在哪儿。开的门儿，就是定了向了，定了向之后，看您的对面是什么山啊，朝哪个向？我说卯山有向，卯山有向就是这个门儿啊，是冲的是西边，门是在西边进气。对面是这个卯山有相，那就以它的山，那你看坟的话，就是看它背后那个靠山，选坟地一般都是找到那个背后的靠山啊，以它那个靠山的方向为基准，避开那个靠山的形成迫害。还有个同学说。老人去世了怎么择吉？那他去世了咋吉择吉呀？他啥时候去世咱说了不算呢？他啥时候去世咱能知道吗？因为有的你比如说迁祖坟，你祖先的那个出生年日时辰你也不知道，你没办法取他的八字了，以他的那个坟头的座山来定的。啊，出殡日这个你没得选，一般都是，去世后3天之内你就得赶紧办呐，你不然时间长了您就那个啥了，尸体天热您就放出味儿了都，去世3天之内就得赶紧办，这个没办法择吉呀。对，迁祖坟是以他的这个坟的山啊，座山。就是它哪里高，哪里它不是四面八方吗？哪个位置高，那就是它的座山。离它那个山的方向，那就是为避开那个形成迫害。哇，一直说我们这里乡下都停尸半个月，我的天呐，那夏天呢停尸半个月，那不都有味儿了？
啊，什么是座山这个事儿，一句话两句话给你说不清楚啊。回头讲风水课的时候再给大家讲讲吧。你比如说你的这个房子就要，你有时候那个风水师去了，拿着这个罗盘在那里定你的这个房子的坐向，你就是站在门口进气口嘛，来打出罗盘来分清楚你这个房子是什么山什么向。那您如果没办法到你本地去看风水，那你得打开罗盘，在你家门口你去打开罗盘，找出来你的房子的坐向。现在的房子大部分都是偏的，很少有正东、正西、正南、正北的。啊，拥抱吉祥说，您这里结婚还要看结婚看新娘的上下车的方向啊，还有这说法呢？那你们那儿确实讲究挺多啊，有的还要看床头的摆向的，那你不同地方的民俗不一样啊。不同的地方风俗不一样，你说说这个下车的方向了呢？我给你提提吧，看它的属相的。三会啊，比如说寅卯辰，属寅卯辰，那就是面向西，从东边来，从东边下车面向西嘛。四五位是火。下车的方向向北，哎，申酉戌向东，就是这个三会局相反的方向。就是你属啥的啊？我给你打出来。各个地方的选择不一样，寅、卯辰，面向西下车啊。四位面向北，申酉戌面向东啊，亥子丑面向南，亥子丑，我给您打出来啊，您稍等一小会儿啊。这属于民间民俗，有的地方有这规矩，有的地方没这规矩。那有同学问下来了，我给你写写。不是，看看你的属相嘛，看新娘的属相。新娘属老虎、属兔子、属龙的啊。那面向西下车，就是由东边来，从西边下。啊，四五位这仨属相的向北下车啊，申酉戌这仨属相的向东下车，亥子丑这仨属相的向南下车。不是，上车是不一样的，上车刚好是乙卯辰，从东边上车。啊，四五位从南方上车，就是刚好跟这个相反，上车和下车的方向相反。这里是实际中、现实中的正常的方向，现实中的东南西北。那有的地方有这种民俗，有的地方没这种民俗。其实我觉得不用太顾忌这些事儿。
迁坟择吉，您如果知道这个下葬的这个坟的棺材是吧？与棺材头和尾是吧？那你有的在那有以头尾为这个靠山与坐像，那你有的坟都给那埋了几十年了，您说您也找不到头和尾了，那您就看那个四面八方，它周围哪里高，哪里高就是它的。这个山那个方向，只要避开那个方向的形成风害就行了。哎呀，然后都问起来了，提新车是以车主八字择吉吗？哎呀，买个新车都得择吉，那理论上来讲应该是的。啊，车上也有风水的，比如说您的车牌号码、您的车的颜色、车的内部的装饰，啊，也是根据自己的喜用来选择的。啊，您要说起这事儿了，我没想到你们这么这个喜欢择吉这样的课程啊。我觉得就是在重大的日子择个吉就行了，买车这种事儿，您择它也择个吉也没啥太重要的，是吧？您比如说生孩子，这择吉这肯定很重要。咱知道结婚、店铺开业，这择吉这都是比较重要的，重大的日子择个吉就行了。您说您这个买车还要择个吉日，我觉得没有太必要的事儿。要相信周易，但是不能迷信周易呀，是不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拥抱吉祥说梳头的时候面向哪个方向？你们那儿也太迷信了吧，连梳头的方向都有讲究吗？梳头还要讲究吗？民间这个地方的民俗不一样，连梳头都要面向哪个方向？啊，黑土说生孩子择吉，给我们讲讲。讲过了呀，亲爱的黑土同学，讲过了，剖腹产择吉了。哼，就是啊，还有那个谁，日照山林说，那要不要问问马桶位置、镜子位置、鞋子的方位？要相信周易，不能迷信周易。对呀，太过了就是迷信了。拥抱吉祥说这些写帖子的时候都得写进去。理论上来讲，你看女孩子啊，她要嫁老公，要增加她的关系，让老公他俩的缘分比较深，增加她的官星的能量嘛。那您面向的方向就是她官星的方向。它属啥的，就跟这个下车择吉理论来讲是一样的。您要说起来这个梳头择吉哈，那你寅卯辰这仨属相的面向西方属土，给它增加它的官星嘛。那您要说的这个，您那里都是这么封建迷信的，那您就是给它增加官的能量。你看这里的话，四五位这仨属相从北边下车，不也是水克火，给它增加它的官星吗？啊，您梳头的按这个官星的就行了，因为这个我师傅没教过我梳头的这事儿，我也没了解过。您刚才问起下车择吉了，我突然想起来了，哎，这我师傅以前跟我说过，我们这儿写的没您说的那么详细，还得梳头择吉，还得写进去。是啊，你要照这么说下去，咋过来？这日子咋过来？啥都得择个吉，一看不吉就不出门了。大的日子择个吉就行了。
啊，一些小事儿，真没必要这么纠结哈。长江之南说维修祖坟怎么择吉日？维修祖坟不刚才说过了吗？维修祖坟您一般都不知道这个父母的出生年日时辰也不好择啊。那你知道他棺材下葬的方向呢？你的这个头为向是吧？脚为山。那你有的祖坟这时间长了也不知道这个当时也不记得当时棺材是咋朝向的。那您就看这个。坟的周围哪里高，哪里的地势最高，那里就是他的山。啊，那个山它总会有个这个咱的十二地支吧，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嘛，以山为那个避开那个这个山的叫刑冲迫害的日子啊，选一个跟那个山那个坟周围最高的那个位置，那个方向就是他的山嘛。皇马连跨进南方房门的时间也要选吗？我真不知道咋选，实在不好意思，会的就是会，不会的就是不会。女方啥时候进入男方，跨进男方的家门，我们这儿没这个讲究，我也没学过，没学过我不能给大家胡说八道啊，不能给大家分享。刚才那个同学问起来下车的方向了，我学过，我知道，所以我就给对面给他打出来了。您说这个？跨进门的时间怎么选？我真没学过。瑞瑞说：“我结婚那天敬酒，把大部分亲朋好友都灌倒了，可厉害了。你厉害哈！结婚我只记得结婚是个减肥的日子。我结婚那天早上一大早就开始忙，一直忙到晚上。我早上起来称了称，我晚上临睡觉的时候我又称了称，我那天瘦了8斤。我只知道结婚那天一直在忙啊，那天是减肥的。”啊，确实是有啊，还有过门的时间呢。您那儿还有这样的？啊，你们那儿还讲究进门的时间呢？我们这儿不讲究这个，我也没学过，所以这个没研究过，实在不好意思。那个同学说这么讲究，是不是亲嘴儿也要讲方位啊？您太搞笑了，亲嘴儿还要讲方位。面朝哪边，新郎跟新娘接吻是吧？你们纯粹是来搞笑的，我觉得啊。啊，手机尾号3614，我们这儿晚上床上睡觉是不是要想小孩子睡一晚？是的，我们这儿有这个民宿，要找个小孩子。叫鸭教，要有鸭教童子童女，要有睡床的童子童女，就是这个床啊。结婚当天晚上不是新郎新娘睡，是先找一个小孩子在那个床上睡一睡。啊，那有的地方还有民俗，像那个床上要放一些花生啊、红枣啊、莲子啊、桂圆啊，许他早生贵子之意嘛。枣，红枣就是枣，花生是生，桂圆是桂，莲子是子啊。床上要铺个那个，这个铺个东西，上面摆一些红枣、花生啊、莲子，还有桂圆啊，取早生桂圆、早生贵子之意啊。那你每个地方有每个地方的民俗，有的我们这儿还晚上新郎新娘的床要有一个。童男或者童女啊，那一般都是找男孩，找男孩，因为大家都比较民俗，都喜欢男孩嘛，都想早生贵子嘛，找个男孩在那床上先睡一晚上。啊，你们那是选栗子是吧？我们这儿是选莲子，就是吃那个莲藕里边那个籽，莲子。
却是个早生贵子之一。啊，观沧海说压床用长辈，那你们那就属于你们的民俗了，啊，让个长辈先去睡新郎新娘的床哈。我们这儿不是，我们这儿找个童子，找个小孩子，一般都是10岁以下的小孩子。我小时候还给人家当过压轿，就是新郎开着车来接新娘的时候，要有个小孩坐在车上，晚上睡觉的时候。要先睡到那个床上。我小时候还给人家当过压轿孩儿啊，压轿童子，还当过睡床童子呢，还有红包拿呢啊。反正这个过了十几岁，大了以后就没有了。一般都是找10岁以下的亲戚朋友家的小孩儿，晚上先在这个新郎新娘的床上睡一睡啊。你有的同学刚才反馈的说，他们那儿的风俗是让长辈先在新郎新娘的床上睡一睡，这个就我第一次听说了。啊，你们那是找个几个男孩在床上跳一跳哈？对呀，我们这儿压轿用小孩，压床也是用小孩，对，还要给红包的。我小时候还拿过红包的啊。啊，数句话3955，结婚择吉，女方的八字为准，考不考虑女生的生理周期呢？你这咋算呢？生理周期它也不准呐。啊，先停先不说，我们这儿是一个小男孩，一个小女孩一块压床啊，讨儿女双全的彩头。对呀，这就属于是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民俗了。啊，你那个同学说，我们这儿是公公在新床的床，新娘新郎的床上睡一晚上，那就属于你们那儿的民俗了，我们这儿没这个说法。都是找个小孩儿，啊，民俗这个是每个地方都不一样，各有各的说法。啊，对，也要结合一下你们当地的风俗啊，南方和北方不同的省市，它有各种风俗，您可以结合您的那些风俗。嗯，河南河北离得比较近嘛，风俗有点像，所以再往北方走，可能风俗就不一样。嗯，有些风俗，刚才大家同学问了，我真不知道，这不好说啊。刚才那个同学问了下车的方向，这个我知道，我师傅教过我，所以他一说我就立刻就打出来了。这个因为我是知道的，有些地方的风俗我不太清楚，所以同学们问我，我也不太清楚这个，要顾及的地方。其实这节课挺简单的，没啥学的。有的同学说这不是挺简单的，是挺简单的。您懂周易了，它就简单；您不懂周易了，觉得好像跟多难似的。啊，那就是选个合化出来喜用的日子。啊，合化出来喜用代表了和和睦睦，和这个这一天来的人也比较多啊，大家都来庆祝啊，比较圆满。合化出来是喜用的日子，就这么简单。开业择吉也是类似啊。结婚择吉也是类似，避开刑冲迫害，找合化的日子。如果是天赦日能选，那就直接选天赦日，更简单了。啊，所以挺简单的，大家就把所有的今天教的东西全部忘掉，就记得结婚找女的新娘的。
八字找个合化的，是个日子，找个节假日或者周末啊，开业择吉就是找个法人代表合化出喜用的日子。身弱合印小比劫，身强合财啊，就咱把复杂的东西简单化，不要搞那么复杂哈。好，有同学说还有什么课外知识给我们讲讲？实地培训面试班会给大家分享更多的知识，赶紧报啊！你们赶紧报，你不今年报都要报到明年5、6月份了，明年报都要报到后年了，你赶紧报实地培训面试班。啊，那今天就到这儿吧，好不好？我们下一周给大家分享那个。上次说的那个投票投出来的好像是遇到灵异事件的原因和化解方法啊，这个实地培训不是那个网课这个2980那个已经讲过一部分了，这里分享更多的，挺多遇到这种的，今年的灵异事件就比其他年份多，因为今年是个寅年，八字里带申的人都会容易遇到灵异事件的。最近来找我单独预测的挺多人，都是遇到灵异事件的化解。你光今天我在车上还搁那儿给别人搁那儿布阵呢，给人家解决这个灵异事件的问题呢。啊，给他布了好几个阵法，给他化解。比如说有一些中草药，啊，挂的香囊，还有一些法器啊，什么东西给大家介绍介绍。啊，下一周给大家讲这个哈。这两天在山东举办实地培训面试班的聚会，等我举办完这个聚会，下一周给大家讲灵异事件的原因和化解，好吧？大家早点休息啊，将近3个小时了啊。崔子正，看你们啦，你们想听我就讲呗。那这个讲完啊，下一周讲这个讲完讲崔子、崔观或者周易与企业应用这些。讲这些呗，按照这个顺序讲。你们投过一次票的，下次我来选，好不好？下次我给你们讲周易与企业应用吧，好不好？很多同学都是做企业的，做老板，如何把周易应用到企业里边，排兵布阵，找到合适的人，安排在合适的岗位，啊，如何的去对企业管理把咱们的周易给用到？好不好？你们都选了，这次让我选一次哈。啊，王松三庭道人说桃花，桃花都讲过了呀，您没看前边的课吗？实地培训面试班的聚会还会给大家讲其他的好几种催桃花的方法，赶紧报实地培训面试班的聚会吧，网课已经讲过桃花。还有一些桃花的方法，放到实地培训面试班聚会的时候讲。好，晚安了啊，来，咱俩休息。下一周讲灵异事件啊，下周讲周易与企业应用。我讲完，你们再投票呗，继续投呗。啊，你们选一次，我安排一次；你们再选一次，我再安排一次，是吧？咱们民主啊，投票选举。好嘞，晚安了啊，大家早点休息，拜拜，我挂了啊。